谈 reference 的时候，英文里面就用一个 a 跟 a 跟 the 哈，这两个东西其实很有意思，因为它是一个 continuation 的两端 ，right？ 它代表的其实是两个 prototype，a 的 prototype 跟 the 的 prototype。那 a 跟 a 到底有什么不同？如果它是一个 continuation， 它是怎么样的一个 continuation？ 所以你看哈，每一次我在指涉的时候，所谓 indefinite versus definite， 从 weakest 到 strongest 的什么 identifiability， OK， 清楚度或明确度。那怎么说呢？你看，我可以从一开始我说 Did you see anything there？ 这是最不明确， OK， 只是 anything， 那 anything can be 什么 a person， an object， even you knowsome abstract things, okay? Did you see anybody? 从 anything 到 anybody, 有没有更 definite 一点？更 identifiable 一点，是不是这样？了解吗？再来从 anybody 再到 man, 有没有更清楚一点？男生了哈。Okay, did you see any man there? 再来。Did you see some man there? 从 any 到 some。我的那个 scope, referential scope 是不是又更小了？了解吗？ OK， 再来呢，从 some 再到 a man， 只是一个了， referential scope 又更小了。 OK， 再来从 a man 到 a tall man， 有没有再 narrow？ 还不够，再来。 Did you see a tall man wearing a blue shirt there？哎，请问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对你来说好像更清楚、更 vivid， 你更 easy to identify the person？ OK， 再来。Did you see a tall man there wearing a blue shirt and sitting on a rock with a hat in his left hand？ 如果我已经讲得这么清楚明白了，你好像已经看到了，你已经 nearly identify 那个人了，是不是这样子？了解吗？所以 the 其实就在 mark 像这样子的一种 reference， OK， 所以到这种地步它已经 almost 等于 the 了。你看就是那个那你有没有看清楚？就在那里，你看这么清楚明白了，你应该可以 identify 了吧。然后最后呢我干脆用一个 proper name。 Did you see John there？到这里它的 identifiability 没有疑问吗？ right？ 所以回到我们刚刚那张，我们说 definite 最基本的一个 meaning 就是 identifiable to the hearer。 那我刚刚所有的那些形容，今天我们要讲 relative clause， 其实跟这个有关了。我为什么要先讲这个 relative clause？ 诶，跑到哪里去了？ relative clause 就是帮你更 easy to identifyThe reference， 所以它后面给一个 anchor， 我们常说那叫修饰嘛。我们说有没有关系子句是用来修饰名词的，这是我们已经有的文法概念，是不是这样子？那所谓修饰的意思就是帮你 narrow 它的 referential scope， 让你更 easy， make it easy for you to identify the reference， 这样可以吗？这些概念有没有很清楚？ OK， 那回到上次竹婷的问题，他说老师，为什么很多的专有名词，我们以前国中的那个科技化文法里面有一些船的名字，它有的时候有的，有的时候没有的，有些地名也是这样子，有的或没有的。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为什么？因为最 strongest identifiability 就是专有名词嘛，对不对？所以专有名词它已经 presuppose 是 identifiable 的。否则我就不会用专有名词嘛。我说，哎，你有没有看到艳福？我不用再去形容艳福嘛。我如果用艳福出来，就是 I assume 你可以 identify。哎，这个就叫专有。你知道专有的意思其实就是 by theory 是 definite 的，是 identifiable 的，对不对？那除了专有名词以外，一般名词我也可以加上 the 的标记，让你知道它是 identifiable 嘛。所以 the 跟专有名词都是在 mark 什么？都是在 mark 什么？我讲了半天，都是在 mark 什么 ？Identifiability。那也就是说，如果它是一个地名，一个专有的地名，
事实上它是可以不要加的的，或一个船。假设我这世界上我就是，你知道吗？觉得自己 I recognize myself as the only one, so I can use a proper name for any ship, right? In terms of naming. But a lot of people will add the in front of it, so it's a kind of double marking because they are marking the same thing.But it did not contradict our basic assumption that the marks identifiability. So, by naming it with a proper name, you are already marking identifiability. You can add a the in front of it. It's just, you know, strengthen the identifiability. Okay, reinforcing. But the basic assumption is always there. 这样可以吗 ？Okay.所以很感谢你们问一些问题啊，就尽量问，你们的问题每次都可以帮助我们澄清，有的时候我一下子反应不过来，那我们就会把慢慢再把它理清。上一次的报告我觉得要特别跟竹婷道歉，因为你们其实真的准备得非常好，那后来时间控制得不是很好，以至于竹婷预备得很丰富，可是我们没有办法一一讲完。那我觉得特别艳福的整个的预备啊，他的 PowerPoint 的预备让我觉得很能够抓住重点 ，OK， 所以你们其实都能够抓到重点，然后有一个很清楚的报告，这是非常难得的，完全不会答非所问哈，所以要有信心 ，OK。那今天呢，我们要进下面一个 topic， 也是我们这本课本的最后一个 topic， 接着我们就不再用这个课本，所以也就是要有期中考了哈。那 as I said， it's a take home， so don't panic， OK， no need to be nervous at all。You can even have group discussion, okay? 那 下个礼拜。下个礼拜。应该说下个礼拜要交，可是不是今天。我会在我出国以前，我这个礼拜四，下个礼拜四要出国，所以我会尽量在这个礼拜五或是下个礼拜一给你们考卷。OK， 那一个礼拜，反正我什么时候发下去就是一个礼拜的时间。好 ，Don't worry。那。今天的最后这个部分呢 ，relative clause 是连接。上一次我们在讲名词 ，OK， 我们最近这两堂都在讲名词。那名词在语言中有 reference、有 definite 这些 marking， 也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它的修饰语。那 adjective 这种我们应该很简单，我们不用特别讲。可是 relative clause 它的学问比较大哈，所以今天我们会花点时间来讨论 relative clause 到底在语言中做什么。那你们至少要搞清楚的一个点就是什么叫 restrictive relative clause 跟 non-restrictive relative clause。 这个搞清楚之后呢，我们会进到名词在句子里面的位置相关的一个 issue， 就是主动 versus 被动。我儿子最近他是八年级是国二，他就刚好在学主动被动，然后我在想说他们也要学这些东西，他在问我说什么叫被动，他刚开始还搞不太清楚，我就说，我就打他一下，我打艳福，对不对？然后反过来说，艳福被打。那这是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因为我们在讲前一阵子我们在讲那个 semantic role 的时候，我们说，通常做主词的是什么？ agent， 是 agent。可是这个句子反过来，把一个被打的人 patient 拿来放在主词的位置嘛，对不对？那。这样子的一个被动句式我们可以从不同角度去看 OK， 所以今天我们会先做一个简单的比较，我上次有请庆宇预备从结构的角度 GB 的角度他怎么去看 OK， 就是做一个单纯的比较。那另外一个角度就是 functional 的角度，除了结构之外我要进一步问一个问题，是我为什么要换位置，我为什么选择用被动，是基于什么样的考量，我有什么样的沟通目的，我会这样子来换位置。那这个 issue 呢也连到我们的第一个 reading， 就是 topic subject 的这个问题 OK， 那个部分我会来负责报告。对于 topic 的观念我们上次提到了，那我今天会再做进一步的厘清哦。当我们说 topicalization 的时候，我们是把一个某一个的 noun phrase 或某一个的 referent 把它 move 到比较 topical 的位置。那你可以看到比较 topical 的位置通常都一定是 marked OK， either 我们说把它移到最前面，
left this location. 要不然呢？我讲了，可是我怕你不清楚，所以我再讲一遍，我就把它放在什么 right this location， 就是或者我可以用 cleft 的方式 ，it is John， 我用 it is 清楚的 mark， 所以任何的 topicalization 你都要想清楚，它都是一个 marked structure， marked construction， 我就是 marking topic 嘛，对不对？但是有意思的是，不管我怎么 mark， 在英文的文法里面其实没有 topic 这个 position 存在。 topic 是一个什么功能的概念，是一个语用的概念，对不对？但是当语言学家开始接触到中文的时候，他们觉得嗯不对哦，中文跟英文差别很大。 OK， 所以当我们在讲中文的时候，有人就开始发现它不是只有 subject 这个东西耶。你们上个礼拜一直给我这个句子，说是刘晨生老师给你的鱼，我最喜欢吃黄鱼，有没有？哎，它 很明显的可以有一个 topic 的位置，而重点是这样子的句型不是一个奇怪的句型，不是一个 marked construction， 了解？这才是。所以上次对不起，你们一直用中文，我就说中文跟英文是不一样，因为中文的 topic 是在它的 normal unmarked 的句型里面可以存在的，可是英文里面它却是要在一个 marked construction， 我常用不正常哦，那你会觉得 更新鲜，就是不正常的句型里面才会出现的。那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这就是我们第三个要解决的问题。所以我想我们就不浪费时间。 Any questions before we start？我刚刚讲的有没有不清楚的？如果清楚，就给我一个微笑吧。我看到你们微笑，我也会很高兴。好，那我把我这个东西跳出来。哦，然后我们就接续刚刚的话题，然后现在来比较那个 restrictive 还有 non-restrictive relative clause， 然后他们的 functional 的不一样。然后因为那个是整个第九章，然后我们就只比较它 functional 的部分。那等一下接下来那个 restrictive 就是限定的那个 relative clause， 我们就用 RRC 代替，这样讲比较快。然后 non-restrictive relative clause 我们就 NRRC。对，好。首先先看他们的那个限制的那个范围。如果先看那个限定的句子的话 ，Women who love too much are often disappointed。这个时候我们会先看到 women。就是这一整群都是 women， 然后后面那个子句就限定了给他一个范围这样，所以当我们在听到 women 的时候，我们会先找到这个，然后 who love too much 会给我们一个这个范围，所以我们不用在这里找，我们只要就是限定在这里就可以了。所以他就说这个那个 RRC 他会把那个他的那个 domain 缩小到这边，所以我们的范围会变小，然后比较好找到我们要谈论的那个 topic。好，这个我问你们哈 ，no 是植物还是不植物？看到那几个地方是不一样。对啊，所以这样子的话，这个 too much 可以当做它的受词啊，可以当做它的受词。Who love too much？ 我一直要给你们一个比较新鲜的概念哈，就是语言是活的，而且有弹性的。当你说什么东西必然是及物跟不及物，你 again 回到我们上次讲 rule 的，你一定要很清楚的知道 rule 是 apply to the majority of cases， 一直要强调 majority， OK？ 那一定有一些 special cases 是不是这样？而且语用哈，它会 override 很多东西，所以我用 I don't know 这个例子，你们就可以知道 know 其实根本就是一个及物，一定要说 I know it 嘛。可是为什么 I don't know 可以接受？你们从来没有人问过我说，老师奇怪 know 怎么不合文法，可是天天大家都在讲，为什么？你知道唯一的原因是什么吗？哈？可是有英文有这种规则吗？所以有 context 的时候就可以省略吗？那其他及物动词全部都可以省略这种词吗？那我说我打他，我就只要说 I hit 就好了， I don't hit， 你有听过这种字吗？你知道这一个简单的例子告诉我们啊，语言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则叫 frequency and use， because you use it so often， 然后再回到我讲的语言的最高原则其实是懒人原则，我没讲过，
懒人原则，就是我可以少讲一个我就少讲，可是我能够少讲的前提是它是在很多情况中出现，它的 frequency 到达一个地步，我可以有某种省略，不只是在语法上、哦、I don't know， 你知道所有的发音上面，我不知道你们在学 phonology 的时候老师有没有讲过 frequency 会造成发音上面的 reduction， 有讲过吗？哈，没有，很多三音节变成两音节，来你说燕福，你说。我昨天在上音韵学专题的时候，老师就提到这点，甚至有一个实验说会怎么样 contraction 的方法，就是要一个实验者念，要受试者念一个词十遍二十遍，看看到哪个地方开始它会有变化。可是这有一个前提，我不知道老师有没有讲，是跟这个字出现的 frequency 很有关系。我举个例子，你们怎么念家庭这个字？你怎么念 interest 这个字？对，这按照它真的发音应该是 interesting 嘛，可是我们都说 interesting， 你都少掉一个音节。然后 fa， 你会念 family 吗？对 ，family， 你那个 m 的音就带过去了嘛，对不对？所以这些都是高频，我们叫 high frequency 的 words 就会有 phonological reduction。但同样，我刚刚说那个 I don't know 也是一样，有 high frequency。所以这边我突然会讲到这个例子，只是让你们知道说语言不是那么死的。那在这边 too much 它已经表达了那个受词的位置嘛。OK， 然后我们再看，如果是那个 NRRC 的话，会是怎么样呢？它就会变成 women who love too much are often disappointed。我想怎么会有配乐？好，然后这时候我们就会先又听到那个 women， 然后我们就会想到那些女人，然后后面接的这个就会变成补充叙述她们的特性这样子，所以跟刚刚那个 RC 就有点不一样， RC 有限定它的范围，可是这里没有。对，好，然后这里那个就是在那个非限定的时候，它会就是我们在写的时候会多给它两个 comma， 然后在那个 note 后面有写说，就是如果它没有 comma， 然后我们念的把它像放在一起的话，它的结构会比较紧密，所以会变成就是像刚刚的那个，哎，等一下，这一句的话，它整个会比较像是一个完整的 MP， 然后这个 who love too much 会拿来形容 women， 但是在下面这一句的时候，它会比较像是一个补充的叙述这样子，对，它就会变成一个 parenthetical 的 clauses。再来就是在那个 presupposition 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这个例子，在 RRC 的方面。So after that trouble, the man who went to call the police comes back and. 这时候我在讲这个故事，然后忽然有一个人他就问我说 ，So now you are finally telling me someone to call them. 他如果问这个问题，我就会很生气，因为我说我以为我已经之前已经告诉过你了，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们看一下 RRC 的定义，在 semantic 的方面。就是 RRC 它已经就是，会它的那个 relative clause 会跟前面那个 main clause 的 subject 会有 referential 的关系，比如说像这样 ，the man is a crook， 然后那个括号就是一个 relative clause who married my sister， 这个 relative clause 会拿来 modify 这个 the man 这样子，那它的这个 relative clause 的主词就是 the man， 那这个 the man 就等于这个 the man。这样可以理解吗？所以说这个 relative clause 指的人跟这个 main clause 指的人是同样一个，对，这是他在 semantic 方面。再来在那个 pragmatic 方面说，那个我在讲那个限定的这个 relative clause 的时候，那个 speaker 会假设那个听者已经知道那个我在指什么东西或是指什么人，所以比如说像这 That guy standing next to the bar is packing a gun， 如果说换成中文，比如说你看那位穿红色衣服的摄影小姐，然后我这样我已经跟你这样讲了，然后你还问我说你怎么知道她穿红色，这样是不是就很白目的？对，就是这个意思。对，我就已经假设你已经注意到那个人了，所以你还问我说你怎么知道她站在那个 bar 旁边，这样就有点奇怪。再来这个 That girl I told you about is not here yet， 这时候我已经确定我已经告诉过你说那女孩是谁这样子，所以如果我今天跟你讲说
算了，就不要再举例了。就是我已经就是已经假设你应该要知道我在讲什么人的，所以回到刚刚那个例子，所以当你现在这样问我的时候，就会说我不是之前已经告诉过你吗？为什么要这样问一次？这时候那个讲故事的人就会有点生气。好，那如果变到那个非限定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一样的句子。So after that， 这时候那个听故事的人又问了 ，So now 怎么怎么？然后这时候讲故事的人就会觉得哦还好，因为他只是补充就叙述这样，他就觉得说，因为之前有提到这个 the man， 在故事里面都有提到这个 the man， 可是他忘了讲说这个就是忘了讲说他想要补充叙述这个句子，所以他就把在这里把它接上去。所以他就说 ，Well, yeah, I suppose I should have mentioned that bit earlier， 这样就比较不会生气。这是他那个举例的那个，对对对。好，那至于为什么这样，我们就先来看那个 NRC 的，跟刚刚那个 RC 一样的那个比较，在 semantic 方面，它跟那个限定的句子是一样的，他们的那个子句的那个主词跟 main clause 的 subject 都是一样，就是有口。Co-referent 这样，在 pragmatic 方面就不一样了。那个子句讲的事情是在非限定子句讲的事情，怎么说呢？就是那个讲者并没有，就是并没有假设说听者已经知道，或是很容易去找到那个目标，然后知道搜寻到知道别人在讲什么这样子。对，就是这里方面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应该还好。好，然后就是回到刚刚那里，所以因为讲者并没有假设说你应该要知道我正在讲什么东西，所以如果有人问这种问题的话，就比较不会生气。好，然后再来是那个 coherence 还有 grounding 方面的，在那个 RRC 里面，那个就是在讲那个限定的时候，我们会就是讲者会希望。就是听的人，他会在那个，在他原本的记忆里面搜寻，就是那个原本就是在记忆里面搜寻那个 topic。所以我们来看句子，在 definite 里面 ，the man， the woman you met last year just called。这时候那个讲者就会已经假设说，这个 reference 那个 the woman you met last year。那个听者应该 还有那个记忆，然后很快就可以搜寻到那个重要的那个女人这样子。对，如果是变成中文的话，会变成像是你去年遇到那个女生打电话给你，这时候我讲这句话的时候，你就应该说哦哦，你说的是玛丽吗？或者什么之类，就会马上搜寻到那个人，会类似像这样。那如果是 referring indefinite 的话，比如说woman you met last year just called。这时候，那个讲这句话的人会假设说，会认为，听到这句话的人可能已经忘记那个女生，或是这个女生在这个 topic 里面并不是很重要，然后或是年代已经久远了，很难搜寻，就只好把它当成一个新的那个 information 拿出来讲。所以，如果是那个括号是 OS。就是括号，会中文会变成像这样，你记不记得去年有一个女生啊，就是你去年遇到的那一个啊什么的，会变成像这样子。对，好，然后就是这个地方又是跟我们刚刚讲的一样，那个非限定的句子，relative clause 会变成有点像是补充叙述，但是它还是有一点那个 backgrounded 的。但是就是补充的地方就比较不，比如说我现在在讲个跟你讲个我的同学，说哎、欸、那个女生啊，对，她爸爸是刘德华，是我同学这样子，这个地方就会变得有点像补充叙述，就提出来而已。但是那不是我现在要讲的重点，这样可以理解哦。嗯，好，然后跟刚刚那个限定的子句是一样的，比如说在那个 definite 的 head noun 里面 ，the woman who was standing next to the door pulled a gun。这时候，那个我在讲这句话的时候，表示我前面已经提过，或是我确定你知道 the woman 是谁，但是我只是要补充叙述说她 was standing next to the door， 这样。那如果是我现在要讲说 a good friend of mine whom I hope you meet someday just called， 这个时候我讲这句话的时候，这个 a good friend of mine 就是我现在正要讲，然后你是第一次听到。
这个话题，那这是这个跟这个不一样的地方。这表示说 ，The woman， 我已经之前已经跟你提过，只是我现在补充叙述说，他 was standing to a door。那这表示说 ，a good friend of mine 现在正式的跟你提出这样子。再来在 topic generic 的方面，比如说像这个 academics who tend to be somewhat abstract。Oh, academics who tend to be somewhat abstract have a peculiar sense of. 这时候我提到这句的时候，这个 academics， 哎呦，就是已经就是大家都知道什么是 academics， 然后我现在只是要求你，就是跟我一起想，就是那个不是要求你啊，就是希望你就是一起搜寻那个什么叫做 academics， 这样在你的 knowledge 里面。Generic knowledge 里面，我们的形容这样子，对。Academics， 好，然后现在到那个 restriction 还有 reference 的地方，那个 relative 限定的 relative clause 可以 modify the strictly non-referring nouns， 比如说像刚刚的那个老师给的那些句子 ，anybody 或 any man。Or no man， 这些都是完全就是没有，就是没有什么，就是没有紫色的那个名词。然后在 RC 里面，我们可以用 RC 来那个 modify 它。但是有条件的，就是你要 modify 那些没有 referring 的名词的时候，那个 RC 它的 modality 有时候要用那个 non-fact 的。不是有时候，他好像要用 non-fact， 比如说 ，she said that anybody who marries her sister will be lucky。这地方它就是那个 habitual modality， 然后是 non-fact。那如果我们把它用成这种，那个 past modality， 它还是一个 non-fact， 可是就是。我看书看一下不太清楚为什么就是要用 non-fact 的这样子，对。哦，真的吗？对不对？哦，好，就是 will 跟 would 嘛，嗯，对不对 ？will 跟 would 本来就已经是 non-fact 啦，所以其实你刚刚讲的很多东西不是只是 relative clause 的问题，是跟它前面的名词，就 relative clause 是在修饰名词。那 relative clause 也可以放在一个句子里面用，所以基本上就跟我们前面讲的是一样的、啊。特别你回到你前一章，其实我觉得这边要强调的应该不是 relative clause 本身。再往前，你看这里的东西其实主要是 relative clause 修饰的那个 head noun， 对不对？跟我们前面讲的名词是一样的、啊，所以 the man definite 嘛 ，a man。indefinite 有吗？然后 academics generic 重点它是一个 plural 嘛，所以这里其实要讲的很简单，就是 relative clause 是用来修饰一个名词，那这个名词这个 head noun 本来有的 properties 还是有嘛，所以重点应该是我们要把那个修饰讲清楚，就是它到底在修饰什么叫修饰？修饰是一个非常 vague 的 term 嘛， right？ What do you mean by 修饰？其实就是你刚讲的两种嘛，然后它的名称已经讲清楚了。Relative clause 有两种，我们一般看到的 relative clause， 它已经给它一个名称了嘛，叫什么？叫什么？叫 restrictive relative clause。那 restrictive 的意思是什么？限制什么？限制什么？不是啊，前面名词就在那里啊，你要限制什么？我们在讲语义的东西嘛，对不对？限制什么？限制就有点像我刚刚给你的例子，它在限制它的 referential scope 嘛，所以你刚刚那个用集合是很好的啊，它就是把它的范围缩小了嘛，了解吗？那个就是限制的意思。那什么叫 non-restrictive？ 没有限定，就是我没有缩小它的范围，它的范围本来多大就还是多大。这个观念很重要，而且其实你把那个名字想清楚就好了。你也许会觉得 restrictive 很难念，可是它的语义是很清楚的嘛。我 restrict the referential scope， OK， 让你比较 easy to identify。那所以课本上也有讲到一个字，它叫做 anchor， 它说它是一个 semantic anchor， OK， 好像
把那个毛抛在那个地方，你就很清楚哦 ，this is the reference， OK， 好。所以你后面讲的大部分就是什么东西呢？就是他说在那个，就是他可以用在那个形容那个 strictly non-referring the nouns， 但是 NRC 不行的。Giving the different nature of their modifying functions, right? One is to restrict, the other is not. There must be different constraints applied to them. This is the whole point. And what is the constraint and why? Okay, here's one example, right? The constraint is NRRC cannot modify the strictly non-referring nouns. If a noun is non-referring, then it cannot be modified by NRRC, why? 或是因为它是 non-referring， 但是我们需要它再更 strict 一点，所以它只能够后面再加。没有啊 ，NRRC 没有 restrict， 所以它不能够加 non-NRRC。我刚刚讲说 NRRC 并没有 restrict the scope 嘛，所以 whatever the scope is stays the same。There has to be a scope. That's the point, right? There has to be a scope. 你才能够用 NRRC 去做 parenthetical. 就 if there's no scope, then, you know, 你为什么还要去修饰它？所以有一个东西先要存在，我才能修饰嘛。这是很简单的逻辑上的思考啊。东西要存在，我才能去补充说明嘛。OK， 那我都没有东西存在，我补充说明什么？我都还没有 identify 清楚那个 scope， 了解吗？我就没有办法。可是 NRC 就不一样了，对不对？ NRC 我可以把它 restrict， 那我就可以帮助你来 restrict， 了解吗？所以即便我是 non-referring， 也就是我的 scope 不清楚的，就是因为我 scope 不清楚，所以 NRC 才是什么 RRC， I'm sorry， 所以 RRC 才是要帮助我什么 restrict the scope 的嘛。可是 parenthetical 你都没有 scope 在，我怎么附着上去，对不对？我怎么补充说明？ OK， 所以这样可以吗？ There has to be a scope so that 我可以用 parenthetical 的说明，这样可以吗？那 OK， 老师那个日式有 non-referring 的用法，我们上个礼拜讲的，我们上个礼拜讲的，对 non-referring。前面有例句啊，然后它是可以修饰的。对啊，没错啊。可是 我们上个字说过 NAA 的 a man 要看他的时态是什么，才决定他到底是不是 referring 还是 non-referring 嘛。OK， 你说这是 referring 还是 non-referring？ 他都已经讲清楚了。这是第三个。哪一个是第三个？就是 academics。对 ，generic， 什么是 generic？ 但是重点是它有没有 scope。可是那这样子 ，anyone 就感觉有个 scope。不是这个应该要怎么讲 ？generic 是 type referring，OK、okay? 是 type referring， 所以在某个程度它还是有 referring， 它的 scope 只是很大，就是所有 academic 的集合 ，OK。所以刚刚为什么你看他用一个字，他叫 strictly non-referring， 你再回去，这就是为什么他要提醒你，他不是在讲 type referring， 因为 type referring 也是一种 referring， 还记得我上次讲过，看到没？ strictly non-referring 的就是没有 scope 的，你没有办法去 identify 任何 scope。 OK， 给一下我们的例子，这边就没有 generic 的东西，全部都是像 ending 的这种。 OK， 这样可以吗？有点疑问哎、欸 ，anyman 它不算是就是 generic 嘛，因为它还是指 man 的那种集合，像第一个就指人的集合。它不是集合，是因为它强调，应该说没有错。如果它没有 referential， 它可能是一种 type。可是我用 anyman 的时候，我要强调的不是集合，
也不是 a 的概念，不然我就不会用 any。 OK， 我用 any 就是要告诉你 no specific reference。 OK， 这边清楚吗？这些讨论很棒哈，让你更厘清 generic 就是 type referring， 所以这边他用 strictly referring。 你看他也很小心，他大概也知道 type referring 的部分就可以。 OK，在那个这个地方，对啊，这是一个 constraint 嘛，对不对？还有没有别的？就是 NRRC 跟 RRC 的不同，还有没有？还有。好，来。然后再来就是在用在那个 generic and non 还有那个 topicality 的时候，就是我们刚刚讲到那个 generic 嘛，是 semantically non-referring but pragmatically topical， 然后。这句子是一样的 ，women 就是那个一个 generic subject， 就是一个群体这样 族群 who love too much are often disappointed， 这就是刚刚那个图。这时候用那个 RC 的时候，有把它限定一个范围，然后一样也可以用在 generic object 的地方 ，elephant， 然后住在热带的 elephant 这样。然后在 NRC 里面，它就没有那个范围。就算在 generic object 里面也是一样，没有，所以你这边没有不同嘛？事实上是两个都可以，都可以用。就是 generic NPs 可以 can be used with NRC or RRC， right？ 对 ，OK， 好，对，只是就是那个范围 scope 会不一样这样子， okay. 对，所以他们都可以用在这里。然后，但是还有就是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在 NRC， 就是当那个一个 unmodified generic object。它是应该是一个 non-topical， 但是如果你用 NRC 的话，可能会把它就是可以让它变成一个有 topic 的东西，比如说像这样子 ，and hunt deer and fish and came up the river。这时候这个 deer 就是你没有用那个 NRC 的时候，它就是只是一个过客在这篇文章之中。但是如果你把它加上 which abound there and are really easy to track， 这时候后面这个比如说什么 abound、啊、are really easy to track， 这时候都一直在提到这个 deer， 它就让它变得凸显出来这样子。很好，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这边的 topic again 不是我们讲中文的那个 topic， 这是 topical 的意思。 topical 就是说 again topical 就是 thematically important， 还记得我上次讲过在语用上面它是一个重要的东西。那我为什么说我 Kivan 为什么说这个这边的 deer 是比较 topical？就是我后面又花了功夫去形容描述它嘛，如果它不重要我干嘛花篇幅？你知道语言就很简单，越重要的东西我就会越花一堆的时间，一堆的 words， right？ I will spend a lot of text discourse to deal with it 嘛， right？ 那这里的意思其实是这样子，如果它不是 topical 你就不会加上 NRC。 那从另外一个角度就是说 NRC 可以帮助凸显一个东西的重要。OK，、嗯、就是这样。然后还有一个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在你在用在 unique head nouns， 比如说像 proper names 或 pronoun 的时候，这时候我们就不能用 RRC， 因为你已经 很清楚知道那个 John 是谁，所以你就不会再去限定说哪个 John 这样子，或是、okay. 对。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哦。所以 proper name 只能够跟什么合用？能够跟 non-restrictive。 对，那你想想看有没有道理嘛？我们说 proper name 基本上已经是一个很清楚的 definite， right？ 那 RRC 的用法是干嘛？是要来 restrict， 没有办法再 restrict 啊，它清清楚楚的就是那一个了嘛，它不是一个范围了，了解吗？它已经是一个很清楚的 entity 在那里了，这样清楚哈。可是 again 哦，我要你们想象力高一点啊。语用的情境可以 override 这个，你可不可以想象一个情境是 John 我还可以再被 restrict 的？应该可以。Yes, exactly. 如果它变成一个集合，所以你们只要想到 restriction 一定是要在一个集合当中，只要你可以想象一个集合，或者说你的语用创造出一个集合，它就可以被 restrict， 就这样子。OK, so which John? OK, yeah.然后像在 I 也是一样，就是
讲话那个就是我嘛，就不需要特别再去强调他是谁。所以如果你这时候还在就是补充叙述，不是补充，就是给他一个限定，他一个范围的话，是会有一点多余。但是 NRC 就可以，比如说 John who is my， 哎、欸，为什么会有这个 ？Sorry， 这个是错，哎、欸，这没有错啊，没有错啊，你先不要急，慢慢来，慢慢来。哦，对对对，他可以啊，对，哦，真是的。对，这时候就可以就是用在补充叙述他这样子。对，好，这就是上以上就是大概是他们的不一样这样。很好哦，有没有什么问题？哦啊、来。嗯，很好的问题，有没有？英文可以用标点符号啊，中文怎么用？先说中文有没有 relative clause， 一般的 RRC 有没有？有，对吧？刚他就有英文，我昨天碰到的女人，我昨天买的书 ，OK？ 那有没有非限定的？好像会用就是补述方式，就是那本书哦，我昨天买的，嗯，很贵，嗯，这样。所以其实 relative clause 从某个角度来，从结构的角度或者说 order 的角度，它都是一个 afterthought， 对不对？什么 after 就是他刚说补述嘛。我提出来了，我的 head on 已经出来了，我 the man， 那我怕你不清楚，所以我再告诉你，我再补充说明，对不对？那中文里面你可以把刚刚的那个 non-restrictive 的想象成中文，你怎么翻译嘛？比方我们说喜欢运动的美国人 ，OK？都会去看那场球赛 ，restrictive 嘛 ，right？ 喜欢运动的美国人，只有那些或者这样讲好了，只有那些喜欢运动的美国人会去看球赛，是不是更清楚了？可是我如果说喜欢运动的美国人，喜欢运动的美国人一定会去看球赛，这句话基本上是 ambiguous 的，对不对？喜欢运动的美国人，你是一个 subset。还是我只是一个修饰，所以其实在中文里面，在这个句式里面是不清楚的。所以为什么刚刚逸轩没错哈，庆宇老师刚说谁庆宇说你要在后面补充说明的时候就会更像 non-restricted 的，因为从中文的角度它是放在前面嘛，对不对？我们的 relative clause 是放在前面啊，那你在前面的时候那个限定性就不一定啊，它可以是整个集合的，所以所有的美国人都喜欢运动。我说喜欢运动的美国人有没有错？没有啊。OK， 那我也可以只是一个 subset。那我通常会加上像我刚刚讲的那种一些 additional marker。那些喜欢运动的美国人，只有那些喜欢运动的美国人。OK， 所以我会再加 determiners 让你更清楚。你要讲什么？我们教学就是教国中生讲的，我会举一些比较特别的例子，比如说我现在要限定，比如说我那个在，对对对，在台积电工作的男朋友 ，exactly， 或者说如果我只是单纯要描述，我就是这个男朋友，我只有这一个，我男朋友在台积电工作，他怎么样怎么样，就是感觉他的位置，然后整个语序会不太一样。重点就是 restriction 那个，你看你加那个也是。限定，我们就是 definite 嘛 ，identifiability 了，出来了。你要讲什么？那像比如说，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我有一个妹妹念高三。那这两句的那个很好啊，这是放在受词，所以哦，对，我要讲的是中文啊，它的在主词的 relative clause 跟在受词的 relative clause 是很不一样。在 GB 里面也有讲到那个MP movement 嘛。对不对？也有限制的，在主持跟受持是不一样，所以他刚刚那个例子就很好。你再讲一次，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然后还有我有一个妹妹念高三，那所以是我有一个妹妹念高三，这就是放在后面了，对。所以是 NRC 区分。哎，可是中文不一样哦，你不能把英文apply 到中文嘛，所以我们来想想。这两个句子很有意思啊，你们觉得有没有不一样？我们先说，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你觉得她有只有一个，还是有好多个？你看，所以你看中文
我跟你说啊，中文其实在这方面是不清楚的，以至于为什么我们学 non-restrictive relative clause 会有困境。我们的语言中没有，不是说没有啦，我们的区分不是那么清楚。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有几个妹妹？好美玲，好美玲，好美玲，好美玲妹妹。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还有一个念国中的妹妹，可不可以？很好啊。没错啊，一点都没错啊。你们，我写下来，你们就会更有感觉了。我有一个妹妹，念高三。再来，我有一个妹妹念高三，可以吗？可以。可是，就是我单看句子，不要再加其他的，就会觉得这边好像只有一个，可是这边，没有。它可以加的意思就是说，它的语义是 allow 的。你其实你在单看的时候，其实你也还是在一个 setting 之下了。来，我们可以来表决啊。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哪一个比较有可能？几乎相当。我们来问那个，来问两位摄影师，你们觉得哪一个是只有一个妹妹的？我们的问题是这两个句子哪一个它比较 imply 是它就只有一个妹妹？我有一个妹妹念高三，跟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哪一个比较可能是只有一个妹妹？如果你觉得没有 difference 就没有 difference。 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比较可能是一个的。那你呢？你看两个人就感觉不一样。我有一个妹妹念高三，我有一个妹妹念高三，所以如果我们都不能决定的话，表示这两种就是都有可能，就是 ambiguity。 这就是像我刚刚讲的，喜欢运动的美国人这句话本身也是 ambiguous 的，它是两种都可能。那意思就是说，中文并没有在语法的 level 去标记 restrictive versus non-restrictive， 而是在什么情境中去标记，又回到我们的 discourse oriented 的特色了。老师，这可不可以从就是 frequency 再去看？因为我突然觉得我会觉得它面在这边会多余一个，是因为后面感觉还可以再加，就是加的几率比较高。对我来说，你觉得这个比较可能是多个？嗯，因为会讲，我会讲这句话，可能就说，哎，我有个妹妹念高三，一个弟弟念国三之类的，可是。就是我要讲说我有很多个兄弟姐妹的时候，我比较会用左边的。Again， 这是 idiosyncrasy。 OK， 因为你看我们刚刚两个摄影师他们就感觉不一样。那我想我们今天可以从这个调查中已经有一个结论，就是说在语法的 level， 中文其实没有分的，就是说两个都有可能。 OK， 那 restrictive 跟 non-restrictive 在中文里面是利用情境 来区别的。右边的那个句子，为什么他在加的时候，他为什么一定要再加类似 and 的那个东西在那里？ And 什么叫 and？ 那个还有为什么一定要加上去？就例如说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你不能直接像左边那样子说。我有一个妹妹念高三，还有一个念国二，都可以啊。可是我说右边的那个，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一个不一定要还有啊，我有一个念高三的妹妹，一个念国中的妹妹，可不可以？也可以啊，就因为这真的不是在文法 level 的语法 level 的东西。 OK， 所以你会发现你只要加上去，那加上去就是在已经在 discourse level manipulate 了。 OK， 老师，我刚刚看 PowerPoint 有说 restrictive relative clause 一定要跟 non 什么的 non-referential，不是那个，对对对 ，non-fact modality， 没有啊，不是一定的。就是它
他只是说，应该会就是通常会出现一个男朋友。你把那个没有关系，把它弄出来。我们就是说，是因为后面你用的，用你后面用的对，是说他可以有是 compatible， 不是他一定是 ，OK， yeah， compatible， 他可以有 non fact 的解释。对，它是 RRC modifying such heads， 那重点是 such heads 是什么吗？ Always fall under， 那 such heads 是什么？就是那个 non-referring。 所以我刚刚跟他讲说这不是 relative clause 的重点，而是 non-referring versus non-fact， 还是一样，还是跟我们以前讲的一样的、okay. 很好，还有没有？然后呢，就是像 the dog 这边他只有办法接受到 patient theta rule， 所以他缺乏那个 case 的那个criterion， 所以呢他就会 undergo movement， 就会跑来这边。然后这时候nominative case 就可以从结构上 assign 给 the dog nominative case， 所以 the dog 他具备有 patient theta rule， 然后也具备有 nominativeData role case， 所以呢，这句话就是合法的。好，那我们回到我们的 functional syntax。好，第一题是，在 active voice 跟 passive voice 的区别上面 ，semantic 跟 pragmatic 的关联性到底扮演什么样子的角色？好，第一个就是 semantics of transitivity。其实这部分在前面的章节就讲过了，就是我们从 semantic 角度上面怎么去看一个 voice 的及物性，就是说，当我们的 agent 的那个 agentivity 越高，和受词的那个 effectiveness 越高，跟它的动词它本身是 compact bound 的这些东西的时候，就会它的及物性就呈现是高的状态嘛，然后它就是 active transitive voice。所以呢，当他们这三项有一个 decrease 的时候，就是去及物性，这我自己乱翻的，然后它就会变成 passive voice。好，那从那个 pragmatic 的角度上面 ，pragmatic 可以分成 pragmatic 跟那个 discourse 两种。第一个就是，其实他这边的意思就是说，相同的 event 跟相同的那个 verb agent 跟 patient 的 combination。可能是由不同的 perspective 所造成的，然后 discourse 就是把它的这个的现象，然后变成一个那个 discourse context 的 topicality， 就是它会用不同的把那个 semantic transitive clause 把它 embed 进来它的那个 discourse context， 然后显现出它不同的 capitality， 所以像是它就会。决定 pragmatic voice， 就是决定它到底是 active voice 或者是 passive voice， 然后用这种相对性的 agent， 到底是 agent 比较 topicality 还是 participant 比较 topicality， 这些去区分它到底是哪一种 voice。 好，好，回到你的那个结构的那边，你看哈、哦，我一再讲，我说这两种 approach 其实没有什么好坏，就是不同的信仰，而信仰的重点，从 GB， 他始终如一啊，对他来说 passive 真正的关键不在语义跟语用，对不对？我不会问说我为什么要用 passive， 而是说，哎 ，passive 这个结构怎么可能存在，对不对？他很奇怪，他多了一个 be 动词，后面又加 PP 嘛 ，OK， 那跟一般的结构是不一样的。所以他从结构的角度提供一个解释，了解吗？你看他处理的只是在结构，他没有问你说我为什么要移动，不是说，就是我用的时候我为什么会是这样用，他是告诉你说，哎，为什么受词移到前面，在结构上为什么移到前面 ？OK， 可是事实上他用的这个 motivation， 大家想想看，什么叫 case？ 刚庆宇讲的非常清楚啊，什么叫 case？ 每一个名词在句子里面都要 receive case 嘛 ？OK。那可是这边有一个洞啊，可是 case 是什么？就是
它会在 surface structure 以那个主格受格的方式呈现，所以就是会觉得说是有这些东西的，不然它不会那样子的形态呈现。对，说 case 这个东西的本身 ，OK， 它其实就是语义，但是它把它语义位置化了 ，OK， 就语义语法化了，就是从 GB 的角度，他觉得 case 是一种结构上的东西，可是事实上。case， 你比方你的 patient versus agent， 或是 nominative case versus accusative case， 主格跟受格，其实这个主格跟受格跟它的语义角色是有关的 ，OK， 然后位置联合起来就叫做 case 了。所以你会看到形式上面，你刚刚说 morphology 没有错 ，morphology 它显示的其实还是它语义上面所担任的角色。我们以前在讲 AOS 的时候，还记得我们说 A 是什么？transitive 句子的主词，你看到我当我在讲 transitive 句子的主词的时候，其实我已经在界定它的语义角色了。可是 morphology 上面配合的标记了一个东西 ，OK。可是不管怎么讲，他告诉你说结构上它是两层嘛 ，OK。那你们在学的时候会不会有一个问题说，为什么？至少我会有一个问题说，为什么它的 D structure 在被动的时候？是 was kicked， 一般不是这样子啊。我的 D structure 里面应该是一个 basic sentence 嘛，对不对？我的 basic sentence 里面从来没有出现过像这样子的结构啊 ，was kicked。我不知道老师你们有没有问过？老师，你的意思是 ，GB 的原则是 deep structure 是 simple basic 的句子嘛？可是这个东西 was kicked 有没有？一个 be 动词再加 PP， 这个没还是没有解释啊，因为它不是你的 basic simple clause 嘛。这应该是另外一种句式吧，就是是被动句，跟主动句不是不太知道它之所以会有一个，这叫 transformation， 就是因为它是从 deep structure 来的 ，a deep structure 一定是 simple active， 否则它的 transformation 就不存在了。他会先从动词出发，就是 was kicked。对，为什么 was kicked？ 你从来在别的地方不会看到 simple structure 会是 was kicked， 所以除非他就是承认被动就是另外一种，否则他一般的 D structure 里面，他的 principle 就是一定是 simple and active 嘛，然后才会有 transformation。其实好像不一定。像我们那时候上学期在讨论的时候，老师就说放在 deep structure， deep structure 的里面的东西，其实是反映你在 sentence 里面呈现的时候，然后我们他用的 words， 所以它的定义不是像我们现在在 function 上面看到的。很好，也许我学的是比较 old version， 所以你们的 deep structure 的定义，你再讲一次是什么样？ deep structure 反映的是什么？是反映。它所用的所有 words， 所有的语义角色的总集里面的内涵，它把它放在 deep structure， 只是结构上面的 order 或者是关系不一样而已，不是在用我们所谓的 simple clause 当做它的 deep structure 的 source。哦，了解了，所以它可以接受 was kicked 这种，那可是重点是还是没有去解释为什么是 was kicked。那为什么我的 base 我的 deep structure 里面是 was kicked？ 我了解你刚讲的很好，是就是这个关系嘛，所以是 kick the dog 嘛，他其实要表达的是 kick the dog， 可是他没有解释为什么 was 在那里。如果我只是要表达 kick the dog， 那就是 kick the dog 就好了。我为什么不是 deep structure 是 kick the dog？ 因为那才是我语义上面要表达的关系嘛。照你刚刚的定义，我事件中出现的关系其实是 kick the dog。因为他这边其实就是要表达被动的语态，所以他才用这个方式呈现。对，解释，因为他已经 assume 被动了，那我不需要解释啊，因为我已经在那里了，你根本不需要解释嘛。OK， 就是之后发展到 MP， 他会用 numeration 决定，就是我们会从一些 lexicon 里面，然后选出我们要的词汇。
然后这个就是他选择出来的词汇这样子。选择动词还是选择名词？就是他会把像比如说这个句子需要 the dog was kicked 这些东西，然后他会选择 the， 然后会选择 dog， 然后会选择一个 be 动词，然后会选择 kicked 这样子。对，我知道，对，是放进去。可是重点是这个地方啊，就是重点就在这里。Was 为什么在这里？这对，没错。那所以一看就被动，那你就不需要解释了，因为你没有解释被动嘛，你就是说，你知道形式上面我就已经 was 在那里了。OK， again， 那是我对这个解释的一个疑问而已。OK， 没有任何意思。所以我们现在了解，基本上这是 GB 提供了结构上的解释。好，那下面你看到的真的不同，这是一个很好的对照，因为我们以前一直在讲理论上面有什么不同，这就是一个例子。那接下来 functional 要问的是说，我为什么要用被动句？所以刚庆宇讲到这个 pragmatics， 你可以全部出来。他说要有两个语用上的考量，对不对？一个是什么？一个是 perspective。什么叫 perspective？ 我们常说你写作的时候要有什么观点嘛？你是用第一人称观点还是第二人称观点？这个就是这个意思。假设我用的是 John 的观点，了解吗？那 John 是被打被踢的，他当然还是得在主语的位置，这是观点嘛？我用这样的观点去看。那如 第二个讲到 discourse topicality， 其实这两个东西是相关的了哈。也就是我们刚一直在讲那个 thematic importance， right？ If John is more thematically important， 那我当然就把它放在 more topical 的位置嘛。了解？所以从语用上，明明他是被打的，可是我还把它放在主词的位置， because 这两个原因。 OK，I choose this perspective, and John is more thematically important, topical. 这样了解吗？好，这是语用解决了。语用解决之后呢，下面就是要讲的，那语义上面被动跟主动有什么不同 ？OK。语义刚刚也讲，就是从这些方向去看，然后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下他们的correlation， 就是当我们 semantics 的角度，就是 semantics 的 transitivity 越高，那么它 pragmatics 的 agent 的 topicality 也会越高。然后因此呢，在句法上面的呈现就是，它 agent 很可能就是会占据在 grammatical subject 的位置。所以我们就用 active voice 跟 passive voice 来做一下区别。等一下，首先呢，就是 topicality hierarchy， 就是其实这有点像我们上学期学到的那个 theta rule， 然后就是它的意思就是说 agent 在 topical 上面来讲，它会是比较 primary referent topics， 然后它的那个程度会大于 dative、benefactive 跟 patient， 还有其他的东西。然后在这是 active voice 的情况下，在 passive voice 它也会遵照同样的 hierarchy， 只是它不同的是，因为 passive voice 的 agent 的那个部分很容易不见，或者是摆在非常 trivial 的角，就是很低微的位置，所以它通常会不见。然后它的那个在 subject 的那个位置啊，会从下面开始排。好，接下来。有没有想过什么是 theta role？我刚刚已经讲过 case 其实是跟它的 semantic role 有关哈。那 theta role 是什么？ case 其实不一定和它的 underlying 的 basis 是 semantic role 啦。然后再加上它的位置嘛，所以有主格受格。可是什么是 theta role？ 语义角色。theta role 是语义角色吗？对。是 semantic role 吗？还是 topicality？ Theta role 是从 semantic 角度去看的，就是在 GB 的架构底下，然后 functional 好像会把再进一步把它们分开出来这样子。不是，我现在问你们 ，theta role 到底是在讲它的 topicality， 还是在讲它的 agent versus patient？ agent versus patient， 好，那就是 semantic role。OK， 那 semantic role 跟topicality 之间的关系，就是你这边要讲的。Topicality hierarchy，
是不是这样？在 pragmatic 上面嘛来看，就是 theta rule 会跟 topical 会有一定程度上的相关，对。就是语义角色 ，by definition 没有其他的哈 ，by definition 语义角色有某种 topicality 的不同，这就是庆余这边给的嘛，有没有从 agent 到 others 嘛？一般来说 agent 最 topical， 那 agent 是一个语义角色，这样可以哈，好。然后在 active voice 里面，semantic 就是看它的 transitivity 嘛，然后它是 high 的，像比如说 I kick the dog， I 它的 agentivity 高，然后 the dog 那个 effectiveness 高，然后 kick 它是表示一个 bounded 的概念，所以它的 transitivity 是高的。那就是我们看句法上面也是那个 agent 就是 I 嘛，它是在它的 subject 的位置。所以其实它的 pragmatic 的 topicality 也是高的，因为 agent 就是摆在比较高的地方， topical 比较高的地方。然后在 passive voice 里面，它的 transitivity 就是相对的低。然后在 syntax 上面，其实它的 patience 是在主语的位置。哎，我这边打错了，应该是要再交换过来，还是？然后接下来在它 pragmatic 上面，我们就可以很明显看出来 patience 它是在grammatical subject 位置，所以它的 topical 是比较高的，但是它的 agent 甚至没有出现，所以它的 topical 是低的。所以呢，就来个总结吧，因为 correlation 就是 transitivity 越高 ，pragmatics 的 agent 也会越 topical 也会越高，然后所以它就比较容易出现在 agent 的位置这样子，然后反之亦然。好，所以我的报告到这边，点可能整个 miss 掉了。你回到你的那个 semantics 的部分，我记得我有个我的题目不是问得很清楚，是 semantic dimensions 吗？有没有？因为课本里面有三个 section 在讲这个，也就是跟这个相关的，所以相对于这每一点的 passive 刚好都是相反嘛。你看哈，对啊、哦，那是下一题吗？哦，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哦，你们把它分成两个了，是不是？老师，你的题就是两个。对啊，所以这题是他现在回答的是第一题吗？对啊。What are the semantic and pragmatic correlation 吗？这就是我就是要回答这个。那你说 three functional dimensions。So what are the three functional dimensions expressed by D？ 哦、oh, ，OK， 我了解你的意思。对对对，好，没错，那是下一题呀。Yeah. 很好，这样可以吗？好。有没有问题关于他这边讲的？所以再复习一下刚刚的那个 transitivity 的，等一下就接着博宏的报告。transitivity 这边 agentivity 嘛，很高对不对？所以主动的话是 agentivity， 然后有什么 affectedness， 然后它是一个 bounded event， 就那个 bounded 的意思是要 versus 什么 unbounded 嘛 ？realize 还记得我们那时候讲 perfectivity 吗？哎，还记不记得？讲 transitivity 的时候，这三个东西，那如果 active 是这样子的话，那反过来 passive 就一定是什么？都跟这些相反吗？那怎么相反？ OK， 没有问题哈。好，那我们谢谢庆余。那是哪三个？第一个就是 agent demotion， 就是把 agent 降级，或是 suppression， 它是把 agent 降级。或是你把 non-agent 升级，然后第三个就是你把动词状态化，但是其实我们第二个其实可以由第一个我们就可以推得出来，因为今天如果说我们班上今天来比高，最高的主题就是 agent， 那其他的就是 non-agent， 那如果今天我把它降级，把它 agent 它变矮了，那其他 non-agent 的部分一定会有一个是班上最高的嘛，即使它变矮了，那其他的就会有提升的作用，因为它不见了，或者是它我们把病癌之类的，对。那今天我们就刚刚 the transitive 跟 transitive， 那今天我们说要去及物性，那我们当然是要找那三个重点来去啊，总不可能说我们今天来去中国化，结果我们把中就是繁体字变简体字吧。所以我们今天当然是针对这三个，然后老师刚刚已经提过了，那我们就你们可以想象说，其实它每一点都是针对它每一个一一的相反的，所以它才是 the transitive。嗯。
然后相对于 demotion 就要有一个 promotion， 刚刚已经讲很清楚，所以你要 promotion a non-agent 嘛。第三个呢，我们刚刚讲的是 bounded or perfective 嘛，相对于它的就是什么 stativization。 OK， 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把第一个 agent demotion 拿来讲。然后其实它课本上它讲到不同的句式，它其中有一个是 passive close， 然后另外句式我下一页会讲。然后呢，其实在 passive close 的话呢，它就是把它的agent 把它降级，从它的 main close 跟它的 grammatical subject 从它那地方把它降级下来。然后理由是因为什么呢？其实它根据不同的情况而改变。那我就直接给你们一个例，就给你们一些例子，你们会比较明显。就是像今天他说 he was killed in the war， 然后呢，我们会说这个 agent 呢，他其实是不知道，或是他没有办法 recover 的，就是他可能就是他的 motivation。然后如果说我今天如果说 the soldier， 什么样的情况 agent 有必要被 demote？了解吗？什么样的情况？这是其中一个 unknown 嘛，你根本不知道是谁，你怎么把它拿来当主词用 ？OK。然后像第三点的话 ，the soldier invaded the village soon the 就是他这个地方被烧掉，那是谁烧的呢？我们利用 anaphorical 就是往前看，就可以看到其实是 the soldier 烧掉了这整个地方。那我们也可以说是往后看啊，就是 there is no telling， 就是他。如果那个人他没有闯进来，什么事情就不会发生。那什么事情他闯进来的时候发生呢？就是 the dog had been， 就是他在低嚎然后哀鸣，就是因为我们就把它往后再 following 的，在接下来的 discourse 可以看到这样子。然后再来第五个的话 the plane， 就是我们就变成说它其实是一个刻板印象。你总不能说飞机当然是驾驶员驾驶啊，总不可能是一个小孩子或是别的吧，所以它其实被省略了，说变成是一个借由我们生活中的比较刻板的印象，就是一般我们可以可预测的一个 来看这样子。然后当然刚刚我这边所讲的它都是建构在我刚刚所讲的 passive close 的状况下。那今天课本它有举到另外一个例子，它不是 passive close 就是这一块。那当我要进入这一块之前，我总结一下我刚刚讲的passive construction。 即使你会发现说，即使 the house 它被闪电打到了，即使它今天那个agent 真的出现在真的名副其实的 passive 的架构，但是它倾向于它是一个 low semantic， 而且它是 frequently 它比较通常都是不是人，然后就是它的其实它这种比较不在。这样子的 overt mention 它比较在 passive 架构下比较不频繁，就是比较没有那么常出现，基本上都是被省略的这样子。那另外一个架构下也是同样做把 agent 提升的作用的是impersonal subject construction， 就是把 agent 降低的，不好意思，就是它也是跟这一样，也是把 agent 降低的。然后它是 impersonal subject， 就是不定代名词。你可以看到说 one、you、they， 它没有很指定，很那个 agentivity， 它就是把它降低了。它就是，但是你这样看起来还感觉就还是一个 transitive 跟 active event， 然后是一个generic 泛指的 agent 跟 subject 这样子。然后接下来我们，刚刚博宏一再强调的是 agent demotion， 对不对？这个 motivations for agent demotion， 所以他讲的第一个是 unknown 或是不重要的时候，你干嘛把它放在主词的位置？莫名其妙的，对不对？那除了被动有 agent demotion 之外，这些句型叫什么？叫 impersonal subject construction， 也有 agent demotion。这个部分我们会在第三题 cover。哦 ，OK， 好。所以为什么第三题又有？为什么第三题啊？哦、oh, ，OK， 好，我后来把它念，因为这个很重要。好，那我就不啰嗦了。唯一要强调的是，大家要注意这几个，这些就叫做 impersonal subject 嘛，了解哈？那他们为什么叫 impersonal subject？ 我们来看第三题的时候再解释。好，好，那我们进到第二个，当然就是把 non agent 把它提升了嘛。那
把它提升到 topicality， 然后把它提升到一个 full grammatical， 像完全像一个 subject 状态这样子。那课本它提到四个提升的一个架构这样子，然后分别就是 be passive、get passive、跟 middle passive、跟 potential passive。你可以看到说它是 be 动词的一个，然后再是 get， 然后这个的 window suddenly broke， 它从 the window was suddenly broke by 别人，然后变成说它是一个变成是 be 动词也不见了，然后那后面那个 agent 也不见了，到一个 potential 的 middle 这样子，变成有这样四个架构在做 non-agent 的提升的动作。然后那当然也有其他的架构，也有其他的架构是做同样的，把 agent 把 non-agent 提升，但是它并没有牵涉到它把那个位置，就把它并没有牵涉到它把那个位置往前，然后而是你可以看到说它是因为它 over sub它的 agent 它不见，就是缺没有在里面，所以它的 non-agent 的部分，就像我刚刚讲班上最高的不见了，那当然其他比较矮的就自动会有一个预设值还是最高的人。然后当然这时候impersonal subject 又是这个 class， 又然后它是它把它你看你可以看到说 ABC 它这个 him tobacco 跟cheap housing 他们都是他们都你可以看到说其实他们在 这些句子里面他们都还是一个 direct object， 但是你可以看到说他其实而且他也是一个你可以看到他感觉也像是一个及物的状态的一个句子，一个 transitive 的句子，但是其实他已经把他的 object 已经把它提升到 那个 agent， 就是有提升了这样子。大家看一下那个标题很清楚，叫什么 ？Non-promotional。什么叫 non-promotional？ 什么叫 non-promotional versus 刚刚讲的 promotional 嘛？哦，所以其实它不是提升的吗？也有提升啊，它这边讲的 promotion 是位置的改变嘛？哦 ，passive 是 promotional， 为什么 passive 的时候受 patient 跑来哪里？Passive 的时候，这个跑到哪里了？跑到前面，这个叫 promotional 嘛。所以他们共同的都是 detransitive， 就是刚庆宇讲的 passive 一定是 detransitivized。所以这个句子也有 detransitivized， 为什么？因为他 patient 那个角色不是那么清楚嘛，或者说不对，应该说主词啦，因为他的主词是有是不是那么强的 agentivity 嘛，对不对？可是他的 patient 没有动哦，看到没？没有动啊，还是在原来的位置，就没有 promotion。promotion 是哎，位置要提升了，这样了解吗？所以这种结构其实它是有 agent demotion， 可是它没有 patient promotion。对，那他们共同跟 passive 共同的就是这个 detransitivized。OK， 这样可以吗？这样了解了吗？可能当初我那个误解是因为他直接写说。Of this kind， 然后我就略过这一行，直接往下看，所以才有刚刚那个就是错。因为它的主词还是 impersonal subject 嘛。OK， 好。然后第三个就是把动词状态化了。那它就是通常它可以把一个及物性的动词状态化。那我们可以想说，如果今天一个 event， 那我们从它讲要把它包装成 active voice， 那是不是也要牵涉到这三点？就是刚刚那三点非常重要，那三点。那如果今天我要再把那个句子重新再包装过一次，那让它变成一个，让它变成一个 state， 那你想说我们到底要就是要怎么做才可以再把它包装变成一个 state 的一个状态呢？然后这个要把动词变成一个状态的状况下，像刚刚讲的 non-agent， 就是刚刚那讲的那一块 non-agent 跟那个 impersonal subject construction， 你可以发现说。像把动词状态化的情况下比较容易出现的是在刚刚把 non-agent 提升到 subject 的那个位置，而比较少出现在刚刚还是停留在这个位置的状态下，所以这样子的方法比较常，你可以看到
基本上比较常出现在左边那一块，而不是出现在右边这一块。那课本就提到说，那他的做法是什么呢？他就是用 be passive close。那他课本介绍，他 be passive close 展现了他两个 device 来包装这个 stativization。然后第一个就是利用 就是助动词 be， 然后第二个就是利用比较 less finite， 或者是形容词 perfect， 然后 过去分词就是分词完成式跟形容词之类的。然后我们可以发现说，总不可能人家说用 be passive 包装它是 stative， 然后我们就相信，那总是要有一个验证的方法嘛。那课本他就拿刚好以前我就介绍过的那个 manipulation verb 来验证。那你会想说，那到底怎么验证呢？好，你可以看到说，为什么你先注意打星号的部分跟打不就是正确的部分，你会发现说，打星号的部分都是 be passive， 就是一个状态的状，都是一个状态的状况，然后基本上它都会错。那如果它 manipulation 跟一个不是状态的状况下，它就会是对的。那你就可能发现说 manipulation 它倾向于是 semantically， 它是极就是比较它不跟那个比较静态的在一起，而且也不是要跟比较被动的在一起，而是它比较想跟一些主动的状况就是 active 在一起。然后经由这样子的句子，我们就可以发现就可以证明说，刚刚果然 be passive 它的包装就是静态的，然后这样子就证明了刚刚那个句子不是乱说，就是不是我们说什么包装就是怎么包装，对对对。你把例子跟大家讲一下比较好，因为你讲了 rationale 这个例子啊，我们看一下 ABC 的例子。好，你可以看到，she told him to go to sleep。你看他这边是 go to sleep， 然后二跟三他都是用 be 的状态，就是这样子你就发现说他都错。然后你看他这个只要牵涉到 be 像 be 啦，对对，可是就是一个就是他两个的组合，就是 manipulation 跟 be 的组合，两个组合说来组合说倾向于说 manipulation 他一定要跟 active 的组合在一起，而不是说我跟 be 组合在一起。状态比较没有操控性，你比较不能够操控一个状态，可是你可以操控你能够发出的动作，是不是这样？所以 I can told you to go to sleep, I can told you to go away, I can told you to study hard, 没有问题，可是我不能 I told you to be asleep, OK? 甚至我不能够 told you to be going to sleep, 这些状态没有问题。那换到被动也是一样，你不能说 I told you to be lost,To be stolen, to be beaten. I cannot told you to be, 我不能够told博宏 to be, 怎么样 ?be hit, be kicked. OK? 了解吗？就是这样。嗯，然后所以我就介绍完三个 dimension。对对对。然后接下来就由宜家来报告。嗯哼，来，请问，好，一家稍微等一下，你可以先去 set up。嗯哼，他在界定这两种结构的时候，是因为我没有找到课本很详细分类的地方，我自己是想说，它还是呈现是一个标准形态的 verb， 跟它如果是一个 be 动词形态的 verb 去界定这两种结构的区别。不是不是，我跟你说哈。什么叫 middle 啊？这个字你们有没有想过？什么叫 middle？ middle 就是什么的中间嘛，两点的中间嘛。那 exactly 很好， middle 就是 active 跟 passive 的中间。所以一端我们有 active， right？ 另外一端我们有 passive。这两端都很清楚啊。active 就是什么？主词、动词、受词， right？然后这个主词是 agent， 受词是什么 ？patient。所以有人说这种是一个语义跟语法的一种 mapping 的关系哈。passive 呢，它还是 svo 啊，没错啊，哎，不是 o 了啦哈，不应该是 o。可是它的主词是什么？是 patient， 而且它不是 v， 它应该是 be 动词
be 动词加 PP 了哈，所以它是 patient 的角色在前面当主词，这两个很清楚嘛，对不对？那介于中间的就是所谓的 middle， 所以你看 middle 它会在语法跟语义上有一种 mismatch 嘛，它给的例子第一个是什么？ The window broke， The window broke， 不管那个 suddenly 哈， window broke， 请问 window语法上是主词没有问题，不会有疑问，可是语义上它是什么？它应该是 patient， 所以如果它是，它应该是被动的表达嘛，对不对？可是它的动词又不是什么被动的形式，了解吗？所以它是介于两者之间，它的语义跟语法有一个 mismatch。 那另外一个 the books 什么，他说 the book sells well 是不是 the book is readable， 或是 the book sells well 也是这种哈。Again， 你看 book 是 sell 的， book 跟 sell 之间是什么样的关系？ book 应该是被 sell 的嘛，你是 sell books 嘛，所以它是 patient 的角色，可是它却用主动的形式，了解吗？这个叫 middle， 它的主词其实是 patient， 可是它的动词形式是主动的。 OK， 那个 readable 也是一样的， reads easily。 potential 跟 non-potential 的分别在哪里？是 middle 的问题，其实那个没有太大的意义。 Potential 是说它没有真正的 realized 嘛。 The book is readable 或是 the book reads easily 是讲到一种 potential 而不是真正发生的嘛。可是 the window broke 是已经发生，就 realized versus non-realized， 有一个 habitual versus perfective 的那个。active 跟 passive， 那现在我们就来看在那个 detransitive 这个 type 中，它两个极端的一个是 impersonal subject 跟 passive 它们两者之间的关系。那为什么说它们两个会是在两个极端的类型？那我们以下就会来介绍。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先比较一下这 ABC 三个。第一个是 active， John discovered her body on the beach， 跟第二个be passive 的状态是一个 promotional， her body was discovered on beach。 第三个，那他的 by John 是可以不出现或是可以出现。那第三种就是 impersonal subject， they found her body on the beach。 那我们来看 be passive 的，我们跟那个这一句是我们的 active 的类型，然后上面这个是 be passive。 我们第一个来看它的 non-agent， 也就是her body 是完全的提升到像主语一样。那第二个来看它的 agent， 它 agent 就是本来的 John， 本来的 John 可以不见，或者是就像我们 by John 可以不出现可以出现，所以它就是可以不见或者是可以用一个 prepositional 的方式出现。第三个就是来看它的动词，那它的动词就是被be marked， 还有我们看到用 PP 的方式 perfect participant adjective 的 morphology 这个构词的方式来呈现。那 impersonal subject 呢，这个跟刚刚就不一样。我们可以看到从 agent 的第一个从 agent 来看，它的dummy agent pronoun 就是 they在主词的位置，然后原来的 agent 就不见了。那第二个是从 non-agent 的角度来看，那它我们可以看到它 non-agent 就是 her body 这个部分，它跟原来在 active 里面的那个 case role 是一样的，就是本来这个 her body 跟这个他们两者的 case role 是一样的。那第三个它的动词呢，也是保留了它本来在 active transitive 里面的语法的形式，就是同样都是过去式。好，那就是以上是我们从 agent 跟 non-agent 还有 verb 三个角度来看。那其实在从这三个角度来看的话，passive 跟 impersonal subject 他们两个最大共同点就是一个 agent demotion。 那但是他们差别最大的地方是在他们的 case role restriction。 那这个 restriction 就是说有哪些
哪些 case role 它可以完全被提升到主语的地方的这个限制上，是他们两者最大的差别。那差别在哪个？第一个，我们来看 passive 的地方，它的non-agent 的 promotion 只被限制在 patient， 就是原来 active 的里面的 patient 或是 dative benefactive， 然后最常出现的是 direct object。譬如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句子 ，These shells are found on the beach。那 these shells 它本来在 active 里面是 direct object， 然后也是一个 patient。还有 we were told to call it， 或是 Mary was given a new job。那来看一下 impersonal 呢 ？impersonal 的话，它就没有这样的限制。它的范围就比较大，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它的 case role 或是它的那个closal type 都没有这样的限制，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除了刚刚上面这几个句子都可以的话，还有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有 indirect object 的出现，或是 locative， 或是 instrument， 或是 manner， 这几种就是这种。就是他没有 case role 这样子的限制。刚刚博宏跟宜家的两个报告有没有什么问题？我中间不敢再插话，因为怕一讲又讲不完。你们先问问题好了。所以简单的，我们做一个简单的结论哈。刚刚博宏讲的三个重点 ，passive。一定有的一种语义上的关系，语义上的特征啦，是什么 ？Agent demotion， OK， agent 被降级了，那同时会有一个什么 ？Promotion of a non-agent。第三个是什么 ？Stativization， 就他把一个本来是 perfective 的或动态性的事件变成一个状态性。那这点我们等一下再来详细讲哈。然后这边宜家曼婷 ，sorry， 是宜家还是曼婷？应该是宜家不是吗？宜家讲的是 passive 跟 impersonal subject 这两个句型有什么关系？我们说过他们相同的是什么？刚庆瑜报告，他们都是 detransitivized， 因为他们的 agentivity 都降低了。对，但是有没有 promotion 是最大的差别吗？没有 promotion 的我们就叫 impersonal subject， OK， 而且 subject 还是agent 的角色，所以 agent 也没有被 demote。 那另外的，所以这边讲得很清楚哈，他并没有这些东西嘛，他没有这些东西，没有被动有的这些东西，然后他也没有被 stativized， 对不对？他也没有变成状态，只是他的状态性降低于他的 agentivity 不清楚， agentivity 不高。所以你会发现我们把它分成三个，可是事实上它是一个整体，它彼此是相互影响。这也就是我们到后面我们会读一篇文章叫 Discourse Motivation for Transitivity 的时候，我们会发现把这三个又可以扩大成十个点。 Again， 每这十个点是彼此怎么样相关的，有一个高其他的就会一起高， OK。 那这种 dependency 的关系我们下次再讲，可是今天的一个重点是我们回到 impersonal 的句式。 bestpassive 的句式我们很清楚，给我一个 impersonal 的例子，我要例子。Yeah， 这个又很好，这个很好。最重要的这个 agent， 你可以从我们学过的东西来看哈，它的 referentiality 高不高？它是不是 definite？ 你有没有看到这些都有关的 ？OK。它的 referential intent 很低， referential 的这种 content specificity 很低， definiteness 也很低，所以不重要。那这个 impersonal 的这个 in 表示它就是没有被 individualized， 没有被我 focus， 没有被我它的个体性没有被强调，所以是不是一个个体也很重要， OK。 那除了 one 以外，这个 you， 这里的 you 不是那个 specific 的 you 哈，这里的 you 我们也叫 impersonal you， 知道吗？也有 impersonal we 跟 impersonal they， 你这边没有 one， 没有 we 跟 they 哈。哎，这个中文里面也常出现哎，
你想想看，换成中文，我们常说，你说，有人说 ，people say，they say， 有没有？据说，我们也有同样的类似的，把那个 agent 或者说 source of information 降低了，因为它不清楚嘛，不清楚来源，可以吗？他的就是在 passive 跟 active 的 voice 中间，他应该是在 middle 的位置，对不对？不是，因为结构上他不是 middle， 结构上他很清楚的是什么？你看他的结构嘛，清清楚楚的还是什么 active 啊？他还是 active 啊？这还是 agent 啊？这是 agent 嘛？这是什么 active 的 verb 形式嘛？所以他是清清楚楚的 active 的句式。可是我们叫它 impersonal construction， 就是强调它的 subject 是 impersonal， 也就是说 subject 不是那么明确，以至于 subject agentivity 相对的就降低了。所以比起从另外一个角度，比起有明确 subject 的主动句，它的 transitivity 是不是降低了？就是这样。OK， 那回到刚刚一个重要的 constraint， 就是他这边讲到的 case role 的，也就是说。那你就说为什么要有这种句子嘛？如果你要再另一步的问说，那有被动就好了，你干嘛有这种句子？那其实这边也是提供一个答案，它的 flexibility 比较高，它可以允许各种的 role 出现。可是 passive 是其实是很 restricted 的 patient role， 就他刚刚讲的 direct object 或是 benefactive， 还有什么 dative， dative 就是 recipient 的意思啦。所以只有这三个角色有可能怎么样出现 ，OK， 出现在主词的位置，有可能出现。来，老师，那可是照课本上这样定义、，middle voice 反而会是最大量的那个。最大量？什么叫最大量？就是、它在一个语言里面，照理说它应该不应该这么，就是这个 middle voice 这种刷数不应该是很大量的。你为什么会有大量？因为我觉得假设 active 跟 passive 是在这两个端点的话，那最常分布不是都在中间？没有没有没有，这不是分布哦，这是在讲它的语义类型而已。这个没有分布的，这没有分布。这个两端是在讲他们的语义上的呈现，所以这个的语义跟语法是一个 mismatch 嘛。OK， 这个没有分布，这个没有分布的任何含义。然后像基本上它那个对于 middle voice 的一些 criteria， 它是也把 ergative verb 这种。都放进去了。它的其实就是你的 an ergativity 跟 an accusative， 就都是就是 verb type 那些也一起放在里面考量。没有，你现在看的是结构化，它就用一个 middle 来包含你们以前有学过那个什么 an ergative 跟 an accusative 的动词都可以放在 middle 里面。那些句子出现的时候，它都叫做 middle。因为 an ergative 跟 an accusative， 它为什么用 an 的意思就是它的语法跟语义有一个 mismatch。我一直在讲语法跟语义有一个 mismatch 嘛 ，OK？ 语法上它是主动，语义上它是被动，这样可以了解吗？那像中文里面是不是有很多这种 middle voice？ 对对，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先讲 passive， 然后再讲下一个题目，就是中文里面是不是像英文这么清清楚楚的 active、passive、middle？ OK？中文有没有办法一样的这样去定义？等一下我们会谈这个问题。不过我们先再回到这两个 ，OK？ 博宏跟宜家的报告有没有问题？好，宜家的部分我想比较 straightforward 哈。哎呀，谢谢你，非常清楚，你们都报告的非常好。那我回博宏，你的也在前面吗？好，有一个我刚刚想要问的问题，在前面，在前面，你知道我要问什么？不知道你要问什么，还没有到，还没有到。OK， 好，这个部分，我想你们应该清楚哈。他用 manipulation 啊，这里，我一直很好奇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一直说哈，是形式跟功能的配搭。就像上一次我在问你们说，为什么与事实相反的假设，他要用这个形式表达？有没有？他要用 have 加什么 PP？ 应该是 would have 加 PP 哈。我上次有解释过。同样，我们也应该问一个问题：我要表达 passive 的这个 function， 我要表达 demotion of agent、promotion of non-agent、stativization。那我在形式上我怎么选择？了解吗？这才是配搭关系嘛。这里的形式跟它的语义是怎么配搭的？
这也是为什么刚刚我会问那个结构的问题。第一个就是 be 动词，他为什么选择用 be 动词？他不是乱选的，你懂吗？他也可以选 have 啊，他也可以选 do 啊。你们了解我在讲什么吗？要从这个角度去看，他为什么选择用 be 动词？那就表示 be 动词这个形式最能够传达他要传达的语义嘛。Stativization， 因为 be 动词 by definition 它是一个 stative verb， 它表达的是 relation， 我们说 linking verb 嘛，对不对？它没有动态的，所以这个很重要。然后有意思的是后面是 PP 嘛， PP 是什么？你懂我的意思？它为什么不用 ing 或是用别的？它用 PP， 这边就 提醒你了，它是一个什么？ PP 其实是 adjectival， 为什么？The written record， 有没有 ？The written record， OK， 他用他的完成的状态，完成以后的状态来作为一种状态的修饰嘛，所以很有意思的，他这两个的配搭 ，OK， B 已经告诉你状态，那我可以再进一步问你说 B 为什么是状态，以后我们再讲了哈。然后这个 PP 比较 adjectival， 两个都是强调状态性的东西，来告诉你这整个句子的状态性。OK， 这样好吗？所以今天完了以后，你们就知道主动跟被动的不同有好几个层次，对不对？有好几个层次啊。不是哦，不是啊，当然不是了。Detransitivization again， 因为 transitivity 牵涉到好几个 parameter 嘛，其中一个下降就已经是 detransitivized 了嘛。那它中间的那些的 voice 是什么？什么叫它中间的 voice？ 就是有 active voice 跟 passive voice，然后 active 就是 transitive， 然后就是 active 不见得是 transitive 啊 ，active 也是 intransitive 啊。比较稍微 transitivity 比较高，没错，然后这个比较低嘛。对，那它中间有卡一些。有啊 ，middle 啊，就是 middle voice 啊。哦，全部都归成 middle voice。你可以在结构上就叫 middle voice， 它的 transitivity 就是介于这两个中间的。但是如果你要比的话，你要一个句子一个句子的来比，或者说一个 parameter 一个 parameter 来比。你可以比说，哎，他们哪一个的 agentivity 比较高，哪一个的还记不记得我们那时候讲过，哪一个的 perfectivity 比较高？哪一个的还有一个是什么 active affectedness 比较高。老师，那那些 impersonal 不算吗？不算，我刚刚已经讲了。是，对对，可是他说 active， 他是 active 里面 transitivity 比较低的。对，所以他还算 active voice。对，他是 active voice。所以不要把 transitivity， 我一再讲啊， transitivity 是一个很广的概念，每一个句子都有 transitivity，不管它是主动 middle 或者每一个句子都有 transitivity， OK， 那 transitivity 没有必然一定是跟，我不应该这样讲，就如果相对来说哈，大的来看 active 的 transitivity 一定会比 passive 高，可是在 active 里面它还可以再分，然后即便是 passive 我也可以再分哦， passive 里面也有 transitivity 的不同。我为什么这样说？Exactly， 非常好。Get 的 transitivity 就比 be passive 高。那同样的，都是在 middle 里面，我也有 transitivity 的不同，这样可以吗？所以它并不是有或没有。Okay？ 对对 ，transitivity 是一个 degree， OK， a matter of degree。很好哦，越问越清楚了。就是例如说，你像一个 event 里面，你有好几个 participant role。嗯，那你要就是因为我们刚看到都是 promotion， 都是 promotion 那个 patient。那如果像 local inversion 这种，是不是它就有 promotion 那个 local patient 上去？没有，第一个先厘清的是，它不见得是 patient 嘛。刚刚我们看到，它也可能是 recipient， 也可能是刚刚讲 benefactive， 也可能嘛哈。那你刚刚提到的那个。inversion of locative inversion 这个问题问得很好，也就是说我们刚刚看到是位置上面改变到前面嘛，那为什么 locative inversion 我们不说它是 promotion of location？ 很好的问题，有没有人想到答案？那我可不可以说我 locative inversion 也是一种 promotion of location？ Yeah， 是问题可以
OK， 还记得 locative inversion 是什么吗？还记得我们上次讲说有一种句子叫做 existential presentative， 所以 there comes a car， 还记不记得？ There comes a person， or up the hill runs a car， 这种叫做 locative inversion， 记不记得？就是 locative 放在最前面嘛，本来应该是什么 a person comes there， 或者说a car runs in the hill， right？那我把整个的 prepositional phrase 放到前面去，那我可不可以叫做 PP fronting？ 它是 PP fronting 没有错，可是我可以说它是一种 promotion， 语义上的 promotion， 因为 promotion 有语义的关，有语义语法的同时的这种关联嘛，对不对？那是因为它是 PP 而不是 NP？ 不是，那 PP 我也可以说吗？你就叫 PP promotion 吗？我想那个不是重点，而重点是我为什么不强调它是 PP promotion？ 嗯，应该这样讲，它理论上来说，它是一种 PP promotion 嘛，因为它被放到前面去。可是它的重点不在这里，它是借由这个 promotion， 它要做一件事情。它的这个 fronting 的功能，其实是要来做什么的？也不是 topicality 啊，对啊，他要引介一个 topical 的东西，他的 fronting 其实是要把一个东西放在后面来介绍，而这个放在后面的东西是什么？是比较 topical， 而且是 new information。所以应该是说，因为我有一个 new information， 我要引介 ，OK？ 那通常 new information 就是重要人物一定都是最后出来嘛，这是很简单的道理。所以我为了要让重要人物最后出来，我把一个比较容易理解的、比较 familiar 的场景上的东西，我放到前面去。所以 locative inversion 我们叫做 presentative construction。为什么叫 presentative？ 因为我要 present the most important role, the most important character, the most important referent。这样可以吗？因为就是课本上的那个管理，对 middle voice criteria， 它都是从比如说 semantic role 或是 synthetic position， 有从这两个去定。因为老师你刚才解释为什么那个 locative inversion 你是用 information structure 去解释，没错，好像那个 dimension 不太一样，就是如果你没错没错没错，这就是我刚刚讲的，没有错。所以我们不强调它在语义上面的那个 promotion， 因为它的功能主要就是在语用上面。那你我上次其实就想提这个问题，有没有想过中文也一样？很有意思哦，他为什么用一个 location？ 你知道 location 跟一个 new information 比起来 ，location 是在环境中的嘛？我们叫 dietic context 嘛 ？OK， 所以相对来说，它的那个 familiarity 是比较高的。OK， 中文怎么去引介一个人？有一个重要人物来了，我们说什么？我们也说来前面来了一个人，有没有听过？或者我们甚至说，我们如果人物在前面的时候很奇怪哈，我们不会说一个人来了，我们会说什么？有一个人来了。那个有是在干什么？所以不要觉得这是一件小事情啊，你那个有很重要啊。意思就是说，我们的认知上面比较 dispreferred， 嘣，你就把一个新的东西给我，你一定要什么？要 somehow 要 introduce 它。所以你其实是有一个人来的意思是你先肯定是There exists a person， 然后才是 a person comes。Existing a person， 哎，我已经告诉你有一个人存在了，然后才是什么？这个人过来，这个人出现，因为它是 new information， 这个一定要从 information 的角度去解释，否则他干嘛加一个有在那里？你就说理论上来说，我当然可以说一个人来了嘛，有什么不可以的？你还是理解啊，哎，可是你会发现 language after language 没有很少出现这种句型。A person comes, a person came. No, existing a person, 然后 came. 很有意思 ,OK? 就是我刚才问一下中文的那个例子，就是中文里面它的 middle voice 是也像英文这样子，例如说车子很容易开，或者车子很好开，这部车子很好开，那这种也是就是也算是。好，这下面我们就要讲到中文的主词跟受词的关系哈，我们先来厘清一个问题。今天之所以会有 middle voice，
因为有 active 跟 passive 的区分，因为英文有很清楚的句子的结构，英文的主词跟受词非常清楚的有结构上面的 marking， 对不对？可是中文呢，我们来好好想想中文这个语言呢，中文到底跟英文有什么不同？因为如果我们没有体会到中文跟英文的不同，我们很难往下走哦。想想看你的中文，你的中文到底有什么特殊？先不要看我的讲义哦，你先想想看，中文其实跟英文的 word order 没有不同啊。我说 a cat chased a dog， 中文怎么说？啊，猫追狗。所以从 basic word order 来说，它也是什么主词、动词、受词，猫追狗。不同在哪里？今天早上几点起床的？7:45。起来以后做什么？起来以后买早餐。早餐？买早餐？怎样？笑什么？在哪里买？女月社。好吃吗？普通。普通。不难吃。下次还会买吗？会啊。我刚刚讲了半天，全部都没有主词，而且我的主词在动。你看我一开始问我说什么时候起来的，是谁？起来以后做什么？他说买早餐，然后我说我没有说早餐，我说好吃吗？对不对？好吃吗？你好吃吗？我已经换主词了，了解我的意思吗？我已经换主词了，哎，我已经换主词了，可是没有标记。那这个在英文里面不太可能，所以我建议你们以后教英文呢，你们可以先用这个方法让孩子理解到，其实英文比中文好学太多了，因为中文根本搞不清楚主词是谁，要怎么学啊？我都搞不懂那人要怎么学。那英文很清楚的，每个句子就是主词、动词、主词、动词、主词、动词，然后你唯一要搞清楚就是什么是主要主词，什么是什么主要动词，而且一个句子只能有一个主要动主词，一个主要动词。把这些观念，这就是英文最基本的文法，这个搞清楚了有什么难的？剩下就是背单字嘛，知道怎么用单字。可是英中换到中文可不那么容易了。我这边故意把一堆的主词放进来哈，即便主词放进来，你可以看看，它还是很奇怪的。我家的猫喜欢追狗，没问题吗？哈，老师听到汪汪狗叫声，谁听到？我家的猫喜欢追狗，老师听到狗汪汪叫，这没有问题吗？对，我应该我造的中文句子都还算合理哈。我家的猫常常追狗，搞得院子一团乱。我家的猫很厉害，狗都怕它，狗都很怕。你了解我故意在干嘛哈？你们可以把那个 pro drop 的那个 empty category 全部标记起来哈。我家的猫平常很乖，追起狗来却很厉害。它其实是两个不同事件，一个是你看连时态都不一样嘛。 OK， habitual tense， 如果你要用 tense 的观念，对不对？我家养了一只猫，很喜欢追狗，跑起来动作很快，也很爱睡觉，常常一睡就睡一个下午。好几个句子耶，好几个子句都没有什么主词。我家的猫又在追狗了，叫它也不听。你知道我的意思吗？哎，这是非常常常出现的啊。可是如果从英文的 strictly speaking 的 sentence structure 来看，这都不对劲的啊。我家的猫很清楚啊，我的主词在这里，可是这个叫它的主词是谁？莫名其妙就跑进来一个另外的主词。可是这叫一句话啊，然后中文给他一个句点，我想我标点符号也没有错嘛，对不对？这就是我们下面要讨论 topic and subject， 还是 subject and topic， subject and topic 这篇文章真正的 background 就在这里。当人们去看中文的时候，这就都是你在报章杂志上面书本里面正常的中文句子，而正常的中文句子就是这个德性的，
你看到什么？你绝对不是看到英文里面看到的东西。你看到什么？那我为什么说这个其实是在回答一勋的问题？是因为你怎么来谈 middle？ 你如果没有严谨的句法结构，你怎么来谈 middle？ 你到底是主词省略了呢，还是主词根本不用出现 ？OK。但是我可以谈语义上的 middle， 我也许没有办法谈语法的 middle， 我可以谈语义上的 middle。OK， 就像语义上面中文的被动也一样没有标记啊。书卖得很好，这是一个例子。报纸发行了。你如果 strictly 从英文的角度，你说这是被动句啊，我没有任何 marking。所以在结构上面，你硬要去套英文的被动，你是套不通的。你只能讨论语义上面它的被动。那中文的语法什么时候会去标记被动？我们过去知道的就是什么被嘛。所以以前研究所考试常常考一个考古题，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就是英文的被动句跟中文的被字句有没有有什么异同？是一样的吗？绝对不是一样的嘛。如果一样的话，那报纸被发行了，画什么图画被画好了，照片被照好了，你会一天到晚背吗？不会啊。但有的时候你也可以背啊，对不对？他被选上，马英九被选上总统，可不可以？还是马英九选上总统了，他被打了，他被杀了，他被骂了。所以有曾经有过一个阶段，大家觉得被字句其实是什么？有那个什么？不是，有那种。对，就是负面的语义，或是受灾难的语义 ，calamity， pejorative， OK， 受损了，就是受损的时候我才会用被，因为被本来的语义就是覆盖，被子覆盖的意思嘛，也就是他要强调的其实不是 pejority， 从我们的 transitivity 的角度，你可以知道他其实要强调是 affectedness， 是有强烈的 affectedness 的时候，你用被就很能被接受嘛。它不见得一定要 negative 啊，不是被打被杀，你可不可以想到它其实 affect， 可是它不见得是 negative 的 affect。 OK， 它被提名为总统，这个应该也 很容易被接受嘛。那可是 我不太赞成用这个角度再去看，是因为中文一直在被英文影响。其实你们仔细去想啊，中文很多都在被英文影响，我们的整个语言在改变，尤其在名词上面越来越多的抽象名词。上次我跟你们讲过嘛，做一个检举的动作，做一个改进，有没有这种 unheard 啊？在我爸妈那个年代，什么叫做一个改进？改进就是改进嘛。我们越来接受越多的 abstract nouns， 同时在被动句上面，我们也越来越能够接受被动。OK， 什么东西被发现了，被提出，一个新的理论被提出，其实这些都是 academic writing 带来的影响。了解我在讲什么吗 ？OK。那看完了这种句子之后，你如果我请你做分析哈，语言学家，你帮我分析这个语言它的句子结构到底该怎么分析，该怎么描述。我们都看到一个像主词的东西，我家的猫，对不对？然后这个东西呢，在后面的 discourse 里面一再的出现，至少你看到这个嘛，它可以一再的出现，而且不用被 mark。就我家的猫喜欢追狗，搞得院子一团乱 ，fine。我家的猫喜欢追狗，老是听到汪汪叫，我的主词改变了 ，OK， 有一个 switch reference。我家的猫很厉害，狗都很怕。Again， 这个东西还是出现，只是它出现在什么受词的位置。所以这样子的东西，你不可能用 subject 的概念去套它，以至于语言学家开始注意到 topic 这样的一个 notion。所以当我们在讲中文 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的时候，就是在指这种句型。你看到没？你看到的就是 topic 一再的 recur in different positions， right？ 这也就是为什么人们说中文叫做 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versus 英文这种 Indo-European 语言，我们叫做 subject prominent。 句子里面最重要的成分是 subject， 所以每个句子都要有一个主要主词。
在中文这种 Tibetan Burman 的语 language family 里面最重要的是这个 topic 的概念。那这个 topic 是一个 grammatical role， OK， 它是一个 grammatical role， 它不是一个 semantic 或是 pragmatic role， 因为你实际出现它 take 一个 position。 那再回到刘晨生老师的句子，鱼，我最爱吃黄鱼，我家的猫很漂亮， OK， 然后我可以说什么？耳朵长长的，毛亮亮的，腿短短的，眼睛大大的，你看到没？这是什么句型？你们都快要睡着了，今天讲得很无聊吗？了解我的意思吗？猫这个 topic 之下，我还可以有小句，每个小句里面还可以有主词，所以请大家一起翻到那个 reading， 他给的句子，我们已经进入 reading 了 ，subject and topic。你看看他前面给的例句，请大家读一下他前面给你的例句。那山那场火怎么样？幸亏消防队来得快。然后你看他故意把老虎也放进去，就让你知道说他不是只是 Chinese 哈，他是这个 Sino-Tibetan 的这个 Burmese 的这个家族都有的情况。下面一个句子，第八个句子，那些树木怎么样？树叶树身大。OK， 那棵树叶子很大，树干很粗，有没有这种句子？我们也常常出现嘛。那他故意选这样子，是让你看到，好像在中文的句子里面有两个东西，一个是 topic。OK， 在 topic 之下还可以有什么 subject？ 呀、yeah ，那这就是这整篇文章要提出来的一个重点。那有些语言呢是 topic prominent。有些语言是 subject prominent， 所以请你们看到460页，他这边整理了一个表，有没有？460页有没有整理出一个表来？你看到 subject prominent language， 那当我讲 subject prominent， 你就想到跟英文一样，是句子的 level 有一个很严谨的结构。在我们一直在讲句法嘛，我们是在句子的 level， 最重要的是 subject 要存在 ，topic 可有可无 ，OK？ Indo-European。奈国康国可以吗？就是这些语言哈 ，Indonesian 跟 Malagasy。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呢，像 Chinese 跟老虎、栗鼠这种 Burmese 的语言哈。然后另外有一种语言，它的 subject prominent， 同时 topic 也是 prominent 的，两个都重要的。然后另外一种语言呢，是 subject topic。都可以不要的，这样可以吗？然后请你们看461页这边的第二个大项哈，我今天不用讲太多，因为这其实都很清楚的，我只是 highlight 几个重点。这边就提到 subject 跟 topic 有什么不同，他说第一个是 definiteness 的问题， topic 一定是什么？一定是什么 definite？ 那 again definite 要把它解释成什么 ？identifiability 不是只是 the 哈，是 identifiable。所以有一些 generic 的，它也是某种程度的 type referring。所以中文里面他们常说中文的 topic 有两个，一个是 definite noun， 约翰、玛丽、张三、李四，或者是狗、猪、牛这种 type referring 的东西。OK， 这是第一个不同。再往下看，第二个不同是什么 ？B 是什么？看到没 ？Selectional restriction。那这个的意思就是，有一些的 constraint 只能够 apply 到什么？他说这些 topic 都是怎么样？什么叫 selectional restriction 呢？就是你的一个动词。只能选择某些它的论源嘛，所以通常主词它的 constraint 比较高，它跟动词之间的关联比较密切，两个彼此影响嘛。可是 topic
通常跟后面的东西没有什么关联，这就叫做 selectional restriction。 topic 它比较 free， 好，这边的关键就是 topic 比较 free， 它比较没有 selectional restriction， 比起 subject 来说。第三点呢， verbs subscribes subject 而不是 topic 嘛，可以吗？这很清楚哈，所以我可以说猫，我很喜欢猫。OK， 猫跟喜欢之间不见得有必然的 subcategorization 的关系。再下来 D，functional role， 他们两个所扮演的 functional role 是不一样的。那这就是 pragmatics 的问题了哈。这边他给 topic 一个清楚的定义。Again， 我一再强调哈，当我们在讲 topic， 在中文或者说在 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当中的时候，我们是把 topic 当成一个 grammatical role， 它有实际的一个位置。知道哈，就像 subject 一样哈，是一个实际的 grammatical role。那这个 grammatical role 它的 function 是什么呢？你们看那个双括号里面的解释 ，what the topic appears to do， 念一下好不好？大家一起念一下。What the topic appears to do is limit the applicability of the main可以吗？这就是它的 functional role。OK， 再来下面一 verb agreement。Verb is agrees with what? With subject. Yeah, verb is agrees with subject. OK， 可以吗？所以讲清楚了 topic 这个 notion 跟 subject 的不同，而我一再强调哈，我们在讲的 topic 有两个 notion， 请大家今天以后一定要搞清楚哈。我们在讲的这个 topic， 一个是在 topic prominent 的语言当中来讲的话，它是一个 grammatical position， 它是一个 grammatical notion， 不是一个 pragmatic notion。当然，它的 grammatical notion。所以这个 topic 有两个定义哈，一个是 pragmatic， pragmatic notion 我一再强调它就是什么 thematically 怎么样 important， 这个字很重要哈， thematically important， 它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所以才叫主题嘛。可是另外一种 notion 就是我们这个 reading 里面讲的，它是在 topic prominent 语言当中的一个 grammatical notion 的一个 grammatical role， 当然它也同时有这个功能，了解吗？那从另外一个角度，就是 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是把这个 pragmatic function 的 topic 怎么样放到语法里面嘛，叫做什么 grammaticalized， 是不是这样？grammaticalized， 所以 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grammaticalize the pragmatic topic as a grammatical role。 OK， 这样可以吗？那接下来呢，这个部分第三个部分你就看到它的标题是什么， characteristics of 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看到没，在466页第三个，这就是我们的问题。OK， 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到底有什么特征？那 again， 我们看一下哈， A 是什么？ surface coding， 意思就是它在 surface coding 里面是可以出现的， topic 是会出现的。第二个是什么？这就回到刚刚一勋问的问题了，是不是？ passive construction 有什么不同？他说有一句话，他说 TP language 就是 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哈，在 TP language 中 ，it is the topic, not the subject， 怎么样 ？That plays a more significant role in sentence construction. OK， any noun phrase can be the topic of a sentence without registering anything on the verb. 看到没，一勋 ？Without registering anything on the verb, it is therefore neutral
that the passive construction is not as 什么 widespread in a TP language as it is in a SP. SP 就是 subject prominent language. 所以我们说被动被动，我们通常是在 SP language 里面去谈。那在 topic prominent 里面的被动句，结构上面是没有那么 prominent 的。OK， 可以吗？来 ，C。Dummy subject， 只有在 subject prominent language 里面，你才会需要一个 dummy subject 嘛，对不对？所以那个 it 在干什么 ？There is 那个 there 在干什么？了解吗？了解我的意思吗？所以从这个角度，你也可以让学英文的孩子知道，因为英文要求每个句子都要有主词，才会有 dummy subject 的出现嘛。OK， 可以哈。所以天气很冷。天气很冷，是 it is raining, right? 哦，好热哦！你说好，这好热哦，好热，你还是要加一个主词。It is hot, OK? 下面，你们再跟着上吗？可以哈。C 完了以后呢 ？D 有没有看到？他说 ，TP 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are famous for their 什么 pervasive so-called double subject。其实它不是 double subject 吗？它不是 double subject， 它只是一个 topic， 一个什么 subject。所以你看一下这边的例子，有 Japanese 的，有 Korean 的，有 Mandarin， 有老虎，可以吗？这些都是有 topic prominent 的。所以你看日文，你们学日文一定要用那个哇跟嘎嘛，对不对？那他这边把它解释成哇是一个 topic， 嘎是一个 subject， OK， 可以吗？没有问题，再往下，在下面是什么 ？Co-referential， 到底 co-referential 是谁跟谁？他说 ，in a TP language， the topic， not the 什么 subject， typically controls co-referential。刚有一个例子，还记不记得？我说，嗯，这个，我家的猫很厉害，狗都很怕，有没有？了解吗 ？Co-referential 是跟 topic。Co-referential， 因为它是 most prominent element。好，再来，还有没有？还有一个，有没有看到？找到没 ？F 是什么 ？Topic prominent 跟 word order 有关呢？怎么有关？你想想看嘛，如果它前面可以有 topic， 又可以有主词，所以通常这种语言会怎么样？重要的东西放到前面去了嘛，所以它比较 tend to 什么 ？tend to be verb final， topic prominent 跟 verb final 是有关的 ，OK？ 请问这个跟中文有没有关系？上次我叫你们想过把字句有没有？请你把这件事情做好。这种句式在中文里面就变成什么 ？Verb final， 把书丢了，把饭吃了，看到没？这是 verb final， 因为 topical 的东西被骑到前面去了。好，下面 G constraints on topic constituent. In certain SP language, the topic comment type of sentence is highly constrained 嘛，就是我们刚刚讲到。英文里面的什么 topicalization， 这个叫 highly constrained， highly marked， 这样了解吗？嗯 ，OK。所以在 SP 里面，如果你要 topicalize 任何东西，在语法上面都要有一个变异嘛 ，OK， marked。可是，在 topic prominent 里面呢，它的 basic sentence type 就是什么 topic prominent， 这样了解吗？意思就是说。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里面的每个句子都是 SP 里面的所谓的 topicalization 的句子 ，without any marking，without any marking。你看 ，it is John that did it， 有没有 ？It is John， 那个 it is that 都是你的 marking 嘛？你把那些东西全部拿掉，不就变中文的句子吗？约翰做的 ，OK， 是约翰做的 ，OK， 约翰做的。那中文也可以加上再强调的东西。
OK， 是或是的。可是基本上这种句型都是所谓的 topicalization 的句型嘛。那只猫我很喜欢，换成英文就是什么？了解我的意思吗？那只猫我很喜欢，在中文里面是一个 normal 的句型，可是换成英文，它是一个 topicalized 的句型。这样可以接受吗？这个一定要很深的体会，因为常常过去的语言学家在 topic 上面老是讲不清楚，那你们每次去参加会议听到 topic 这个事情，你要马上 register 他到底在讲什么，他在讲 pragmatic notion of topic 还是在讲 grammatical notion of topic。 OK， 好，嗯哼，请说。第一个问题就是，那你刚刚讲那个是什么什么的，那我们可以说它是一个 topic marker， 就是只要看到是什么什么的，我们就知道他讲的是一个 topic，就是这个东西是一个 topic， 就是它 mark 是不是 topic。 我刚刚已经讲过了，中文里面你可以强调，可是是的句型基本上它不是 topicalization 的句型，它是什么？因为我后面不见得要加 topic， 我可以说我是喜欢它的，那你强调是喜欢吗？我是喜欢它的，了解我在讲什么吗？那喜欢你不会说是 topic 啊，可是我强调的是我是喜欢的，所以是的是在做什么？这个研究中文的人已经研究好久了，所以有人说是的是中文里面的 cleft， 相对于英文的那个 cleft construction， 所以从我们学过的东西你应该可以回答，它不是 topicalization， 可是它是什么？它有更广吗？比 topicalization 更广的是什么？ focus。 可是 focus 又是一个抽象的概念，如果你要把 focus 定义清楚，上次我们在看的时候我们怎么定义 focus 的？更清楚的一个概念是什么？都忘记了，上一次我一开始就讲的啊，我说所谓的 focus 大家就是讲什么，尤其强调嘛，中文常说强调，什么叫强调嘛？强调一定是什么？强调一定是有其他的可能嘛，所以你其实是一个 contrastive 的概念嘛，是 contrast 才是最重要嘛。 OK， 你一定是一个 set 里面你选择了一个 you choose one in contrast to the other 嘛，所以 focus 的概念应该要从 contrastiveness 来定义就更清楚了。 focus 不是可以有 contrastive 也可以没有的吗？它只是 new information 的介绍。Focus 不见得是 new information 啊，我也可以 focus 在 old information。 应该说我们所谓的 focus 又是一个很 vague 的概念，而且很难定义的概念啊，因为它有的时候是在讲 contrastive， 它有的时候可能讲 topicalization， 它有的时候可能是在讲 nominalization。 对，因为 focus 可以是任何东西，它可以是副词，我可以说它是快快的去的，不是慢慢的去的，你了解哈？可是重点是它有一个 contrast， OK？ 好，这样的话还有没有？这个部分还有没有？还有没有？还有一个 H， 在471页，看到没 ？Basicness of topic permanent sentence。他说这个哈。Perhaps the most striking difference between a TP language and a non-TP language is 什么？ The extent to which the topic comment sentence can be considered to be part of the repertoire of the basic sentence type. 这就是我重复我刚刚讲的啦。Topic prominent language 它的基本句式就是什么？就是那种有 topic 的句型。这样了解吗？ OK。所以 the more you consider a topic prominent sentence as the basic sentence type, the more topic prominent the language is. OK? 可以吗？最后我想我们该下课了哈，最后我要你们看一个图我们就结束。请你们看最后485页。485页看到没有？这是一个 grammaticalization 的 circle。从哪里开始我们不知道，可是他说语言之间如果要转换的话，通常是循着这样一个 circle。就你从 A 到 B 到 C 到 D， 它那个 C 我把它改过来了哈。所以 A 如果有一个语言它开始是 topic prominent，
他这边解释很清楚、哦、就是 topic notion integrated into the basic sentence type, right?如果它改变呢，它可能到下一个阶段就是 neither 怎么样 topic prominent or subject prominent, 因为两个句型可能并存嘛，了解吗？不是有一个独大，你要把它这样解释哈，两个都可以，两个都不明显。 OK, topic becomes more 什么 closely integrated into case frame of a verb. 什么叫 case frame 知道吗？就是 verb 上面可以带一堆的 inflections,它可能是会 integrated 到 case 那个 verbal inflections 里面，然后再到下一个 level, 它是什么 subject prominent, topic has become integrated into 什么 case frame 而已 ，OK, as the subject, sorry, into the case frame of the verb as the subject. 当 topic 被 grammaticalized 的时候，它就变成 subject 了嘛。这就是 subject prominent, 所以英文里面每个句子都有 topic 啊，就是它的什么 subject, 除了 dummy subject 以外嘛， right? 是不是这样？它都有语用上面的那个 topic 的概念。再来，其实下一个阶段 both topic prominent and subject prominent, topic sentences become less marked, less basic. 如果英文里面出现了一堆 left dislocationOK, 一堆 right dislocation 的句子，它也慢慢慢慢会变成 topic prominent 了。John, I didn't see him. OK, John, he came here yesterday. 这种其实在口语里面都可以接受嘛，可是它不是，我们知道它不是 basic sentence type. OK, 准时下课。是、sure. 就是像那个 topic 的那个的位置是通常都是在前面，然后这是 universal 现象，会有 topic 在后面，是你的 topic 是从 grammatical 的角度来讲的嘛，对不对？ grammatical notion of topic 嘛，因为如果是 pragmatic notion 的话，我们知道它可以是 对是 left dislocation 嘛，所以 grammatically 来说它通常都是在前面的位置。这也是为什么主词是站在前面的位置，因为主词如果是，你就把主词想成是 grammaticalized topic, 你就这样想就对了。grammaticalized topic 就是 subject。像南岛语里面，它的是 very initial language, 所以它的那个 subject 跟 object 都在 verb 后面。可是它还是可以有 topic 在前面。topic 就一定还是要在。还是可以在前面。为什么？因为不管怎么说，虽然它是 grammatical notion, 它还是拥有 pragmatic 的 function 嘛。那你如果不先讲，你怎么知道主题是什么？如果他不先讲的，他也就不是主题啦，对不对？啊，所以刚才也，其实刚才那个问题是也牵涉到说 ，information structure 一定都是那个 background 或是 all information 都要在前面，然后 foreground 或是。如果这个句子里面有两个 reference 哈，那通常是而且是比较的，要把这种东西当成是 relatively speaking， yeah, relatively speaking， 通常你会用。Old information 来引介，应该说 older information 引介 newer information, 这样 OK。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最后讲一个，我们就下课。你知道我们以前在学 GB transformation, 我是喝 GB 奶水长大的。我跟你们讲过，我的硕士论文写的是 transformation。我记得我们那时候在上课的时候，我们老师就是常常用 the cat 跟 the dog 的这个句子，所以我也用啊。每次我们的句子都是 the cat chased the dog 或 the cat likes the dog, OK。但是你知道 Givon 当初开始反对的时候，他就提出一个统计的证据，他说像这种句子有两个 full noun phrase 的句子在语言自然语言中出现的频率不到 10%, 他统计过大概 11%, 也就是说 90% 的句子不是我们一天到晚在用的这些例句。这是一个很 frightening 的，你在研究语言，可是你用的例句根本不是语言出现的。那当然你会说我研究的不是你语言的使用嘛，所以 doesn't matter, 不过 anyway 我只是提供一个参考。真正的句子不会是 the cat chased the dog, 那会是什么？不会有两个 full noun phrase 的，因为 full noun phrase 大部分是 new information, 你才会用 full noun phrase 嘛，了解吗？你通常是用 old information 引介，所以通常前面会是一个代名词。 OK, I saw
a cat. 然后呢 the cat chased the dog. Again, 它是 identifiable 的东西，是比较 given 的东西，比较 given 的 information. 那这就是下一次我们要看 discourse spaces for ergativity 的时候我们会谈到的。主词的位置通常是 given information. OK?我说的是 given 哈，注意这是 information flow 上面的概念，也就是我前面已经 established 的，也比较 familiar 的东西。好，还有没有问题？你刚说要问两个问题，你有问两个吗？另外一个问题，另外一个问题是，书拿来，这个书就它不是经过移位才放到那个位置，是在中文里面它就是占据的是一个 topic 的位置。不是啦，我刚刚说的它是它 topical， 但我没有说它占据 topical 的位置，我刚只是用那个例子来说它是一个 verb final 的句型。但是把字句是什么 again 从 GB 的角度它会是位移的解释，结构上的解释，可是从 function 的角度 我不会把它当作位移，我只会说把是一个 marker， 它在 mark 什么，了解吗？我用把字句作为一种 marking device， 还记得我们说是一个 marking device， 所以一旦我用把，我其实是要呈现表达一种语义嘛，那那个语义是什么？因为我一样我可以说我卖了书，我也可以说我把书卖了，是同样的世界嘛，对不对？他卖了书，我昨天卖了书有什么问题？没有问题啊，我昨天卖了书跟我昨天把书卖了，是不是两个都可以？老师，那这样就说我昨天把书卖了，这个书到底是放在哪个位置？如果一句好像你说它到底是主词还是受词还是 subject， 你的问题是这个是不是？它到底扮演什么 grammatical 的角色？把书卖的书是什么角色？他绝对不是主词啊，因为卖书的人是我啊，是我把书卖啦。他其实是什么角色？对，是受词，语义上他是受词。好，今天就到这边。